70岁寡妇怀胎10年，终于产子。没想到生下的却是一个穿越而来的废物。这个世界3000体质，她偏偏继承了最无用的荒古圣体。天降枷锁预示着男孩一生将无法修炼成仙。这废柴流开局，即便是他拥有前世的神智，也无可奈何。幸好爷爷是个厚道人，并没有抛弃他。想着就算是个废物，以君家在仙域的地位，让孩子过个衣食无忧的日子也不难。恭喜宿主获得签到系统，检测到签到点天地宫是否立刻进行签到。 缥缈的果然，所有穿越的人都会有个系统金手指，所幸就给这老头一个惊喜，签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八星稀有奖励大成荒古圣体一具。话音刚落，只见天地震颤异象频发，伴着一道道枷锁被震碎的声音传出。虚无中，一个个身影竟直接对着孩儿开始跪拜。圣体意象万圣朝拜，我孙儿竟然打破了禁制出现大地之姿。而就在爷爷为他起名君逍遥之时，因为君家在仙域内的仇家并不少。 为了保险起见，爷爷刚想将君逍遥的圣体拨动封印住，不曾想这一举动竟直接将闭关修炼的18辈祖宗从棺材里起来。我君家后人何时做事需要遮掩？把话放出去，如果有人敢对逍遥不利，老朽不介意出山杀他个天翻地覆。霸气宣言之后，老祖更是宣布，日后君家所有资源都要向这个孩子倾斜，并破格赋予了君逍遥灵号序列。听到这里，爷爷显然已经坐不住了。君氏一族有万人之多。 这其中只有区区10个可以被老祖赋予序列的族人，拥有序列则代表着可以拥有争夺家主之位的资格，而只有一人可以凌驾在这10个特殊存在之上，那就是历任家主独有的序列灵号。签到地点已刷新，请宿主前往太岳谷碑签到。然而因君逍遥还是襁褓状态，所以这任务一等就是3年。这天已经年满3岁的君逍遥正听着爷爷教诲，修行只有跨过了最初的肉身境五重神藏境五重。 才有资格步入真正的强者行列。可听着爷爷说以自己的体质要用2-3年才可以跨过这门槛，君逍遥却不以为然，并表示自己好像随时都能突破。随即在爷爷的授意下，他便立刻开始运功。不曾想境界的提升让他根本停不下来，直到正式步入神藏境这才作罢。亲眼目睹孙子堪称妖孽的表现后，爷爷差点高兴得归西，兴奋之余便提出要给君逍遥一个奖励，随便点。 而逍遥的要求便是参观3年前系统给他的任务太岳古碑。与此同时，作为家族检测肉身强度的太岳古碑前正热闹非凡。原来是分家庶出的君玲珑要准备进行测试，一掌下去波纹扩散，15万斤的数额便映入了众人的眼。就当人们惊讶其天赋时，一道嘲笑声突然传出：“君玲珑，你号称7窍玲珑，新将来必定成圣，比起上次测试竟只长了3万斤气力，丢不丢人？”可因为蓝青崖乃是第10序列君仗剑的追随者，君玲珑也没想理会他转身正要离开。 听说你拒绝了仗剑公子的邀请，这时面对始终不言一语的君玲珑蓝青崖也怒，可就在二人即将爆发一战时，却被一个不知何时出现在两人面前的小孩打断了。恭喜宿主到达签到地太岳谷碑签到成功，获得6星奖励神像镇狱境。2个3-0岁姐姐竟给一个3岁孩子当众下，可初入职场的孩子却一脸懵逼。他到这里本来只想签到获得系统奖励，不曾想却恰巧打断了正在上演2个母老虎相争的好戏。小鬼你谁啊？知不知道这是哪里就敢乱吵？ 这吵闹的声音顿时让孩童极为不爽。你问我是谁？天地公君逍遥有意见吗？此话一出，瞬间让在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甚至连刚刚还极为嚣张的蓝青雅都被按着脑袋跪下，向着君逍遥请安问罪。而直到这一刻，众人才算真正目睹了曾轰动君家的神子真容。可君逍遥显然不是来这里作威作福的，他此行的目的就是来太岳谷碑签到，顺便测试一下肉身强度。 只见君逍遥运行内力间，周身气压开始涌动，那极端恐怖的压强，甚至连在场的所有人都要无法呼吸。随着他那精致小巧的小手向后蓄力，利用刚刚系统加持的奖励对着古碑就是一拳，而就是这样普普通通的一拳，竟让存在千年的太岳古碑瞬间炸裂，粉毁殆尽。见此情形，内心震动最大的莫属逍遥爷爷本尊，因为他是万万没想到自己的孙儿才刚刚突破神藏境，就立即触碰到了灵海境的门槛。真不知道这孩子的上限到底在哪，随即看着因打破古碑自责的君逍遥爷爷，真是又气又爱。 内心早就把珍宝太岳古碑的损坏抛到了脑后，只想着抓紧回去给孙子讲解步入灵海境的法门。就要离开时，其中一个被逍遥认定母老虎的女孩突然拦住了爷孙俩去。而面对爷爷极强的威压，女孩虽然显得难以承受，但还是坚持了下来。弟子君玲珑愿奉神子为主，请允许我成为神子的侍从。此话一出，顿时惹得在场所有人惊叹震动，因为就在不久前，身为第10序列的君仗剑曾对他亲自抛出橄榄枝，却遭到了拒绝。如今竟主动想上位，这不就是在打仗剑公子的脸吗？ 这时似乎看出了孙儿的不解，爷爷也开始为他解围。因为君玲珑乃是分家之人，修炼资源少得可怜，所以要想往上爬，就必须和主家攀上关系。而相比于已经追随君仗剑的蓝青雅，君逍遥明显对君玲珑的好感更盛。至此，这对比例极为不协调的主仆二人组便诞生了。而受了委屈的蓝青雅自然不肯善罢甘休，所以在送别爷孙俩之后，他便紧忙来到了君仗剑闭关之所。那个叫君逍遥的小鬼打破了太岳古碑，成就万古奇境，就连君玲珑也选择了追随他。 话音刚落，只见一股迅猛气息瞬间飙升，下一秒，一道俊俏的身影便出现在了眼前。
完，顾少爷听闻侍女受欺负，本想替他主持公道，可听完过程后，竟直接带着侍女负荆请罪，只因他招惹的不是别人，正是君家嫡系子孙被奉为奇才的沈子君逍遥。而此刻君逍遥正接受着爷爷的审问，没看出来你小子年纪不大，还挺会撩妹啊。有了小姐姐就不要爷爷了。见此情形，逍遥紧忙开始用上那百试不爽的撒娇攻势，不料却罕见的被爷爷一把推开。我问你，刚刚攻击太岳古碑的招式，你是在哪里学到的？而君逍遥自然不能告诉爷爷自己是通过系统金手指奖励获取的。 所以只能谎称是偶然获得的机缘。由于君逍遥今年才3岁，故此爷爷根本没想到他会撒谎。此事作罢，爷爷还通知了逍遥，在他10岁时，君家会为他办一场生日宴。到那时，不管是仙域还有众多世家大族，都会来临捧场，并且当天君家会宣布君逍遥零号序列的身份，属于你的时代就要到来了。恭喜宿主已触发新的签到地点，请在10岁宴上完成签到。这特喵的系统是真牛逼，一竿子整到了7年后，我还怎么靠签到修炼啊？ 这时，君玲珑突然出现在齐身后，表示君仗剑公子正在外求见。这下也让专心研究系统的逍遥吓了一跳。然而，面对君玲珑是你让我把这里当家的理由，君逍遥却显得无言以对。所以，只能告诫他以后记得敲门，顺便问了下君仗剑是谁。他是蓝青雅追随的公子，与您同族，算是您的族兄。那么，请问蓝青雅又是哪位？她就是刚刚被你教训的那个女孩。听到这里，君逍遥本以为来者不善，却没想到出门准备迎战时。 发现君仗剑竟把蓝青雅绑了起来，要负荆请罪。可穿越而来的君逍遥思想早已远超3岁小孩，所以马上便看出了他不是来告罪分明，是来给自己下马威的。族兄，你是打算一直让他跪在那里？面对君逍遥的提问，君仗剑本想告知只要获得神子的谅解，就会放了蓝青雅。不料君逍遥竟直接选择戳破窗户纸：“我这人有个特点，从不忌讳业障，别人惹我，我都会当场打回去。所以你也不用打着向我赔罪的幌子来满足你那特殊的癖好。”此话一出，顿时气得君仗剑牙齿痒痒。 既然这样，那就没必要留着这蠢货。话音刚落，只见再起手中瞬间射出一股灵力气息，而他的目标竟然直指蓝青雅的面部。紧接着伴随一道爆炸声传出，待到烟雾散去，所幸君玲珑及时出手，这才救了蓝青雅一命。看到了吧，这就是你心心念念的仗剑公子。这时还想出手的君仗剑突然被逍遥出言制止：“族兄真是好大的火气啊，在天地宫直接动手，族兄是在挑衅我吗？”此话一出，顿时让君仗剑冷汗直流：“误会误会，族弟贵为君家神子，我又岂敢冒犯？然而还没等他的话说完。” 君逍遥便瞬间将桌子掀了起来，右腿蓄力间，直接对着君仗剑就是一脚。这突然的暴怒令君仗剑也懵逼了，但让他更为震惊的是，君逍遥的力量竟如此恐怖无私。族兄，我没骗你吧？如果有人得罪了我，我就会当场打回去。今天天气不错，不如咱俩就在此切磋切磋。而面对如此嚣张的态度，想来就算是忍者神龟，此刻也忍不了。随即，只见君仗剑直接拿出了一块名为“天元至尊”的令牌作为赌注。 表示如果输了，他归你。如果赢了，族弟只需要道歉即可。这时，听着君玲珑的传音，君逍遥才得知，传说此令牌乃是可以开启上古大脑秘藏的东西。随后，君逍遥竟突然邪笑起来：“族兄大气，逍遥在此谢过了。”这特喵的能是个3岁小孩发出的声音吗？堂堂一个家族公认的天才少年，竟被一个3岁小孩处处压制。但在场的所有人却没感到意外，只因那3岁小孩正是家族嫡系中的嫡系。 出生就惊动祖先破格列为下任君家家主的神子君逍遥，此刻与其对战的君仗剑也明白必须全力以赴，所以仅是第一招便用上了绝学紫黄剑诀。不曾想君逍遥只是随手一挥，剑与手分离剑，君仗剑自以为最强的一击竟如此便被轻易化解。怎么说呢？总感觉族兄你比我想象中还要弱呢。话音刚落，伴着君逍遥轻描淡写的一脚，下一秒身体与墙壁碰撞，产生的爆炸声便瞬间扩散开，烟雾消散间，一颗大门牙突然出现在众人眼中。 而他的主人正是刚刚还极为嚣张，现在却被一脚叫做人的君家帝师序列君仗剑本尊。作为赌注的元天至尊令君逍遥自然也没客气，谢谢族兄的慷慨解囊。这战利品我就收下了呀。检测到关键道具，新的签到地点已刷新，请在天元至尊秘藏完成签到。没想到随便比个试，还有意外收获。这时一旁的君玲珑还在一边为蓝青雅包扎伤口，一边安慰他：“你整天挂在嘴边的仗剑公子，却是你如草芥。”良禽择木而栖，劝你不要再被他骗了。 然而刚刚遭受到主人抛弃又差点没命的蓝青雅显然已经到了崩溃边缘，我不需要你的怜悯，你们三个姓君的我将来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说完便流着泪转身离开了现场。我说姐妹，你可真会说话呀，怪不得人家讨厌你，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那你以后在外面因为嘴欠被人打了，可别来找我。此话一出，顿时惹得君玲珑开始自我怀疑。我有那么差吗？画面一转，时间很快便来到了7年后，而今年正是君家为君逍遥举办10岁生日宴的年头。此刻大街小巷正洋溢着欢声笑语，这就是君家神岛吗？好热闹啊！ 如果再能遇到可爱的小伙伴就更好了。神子10岁寿宴万宗朝奉，可主角竟在当天跑了，只留下了一行字：闭关太无聊了，我出去玩了。3年来，君家为了能让君逍遥获得更好的提升，以至于他闭关修炼，每天的食物全都是灵丹妙药。此刻他虽然只是吃了一口普通的苹果，但相比于那些苦了吧唧的丹药，苹果的美味简直让他流连忘返。回味间才发现旁边竟多出个人来。 话说你怎么在这里？我是奉家主之命前来捉拿某位翘官的神子回宫的。这肯定的回答顿时惹得君逍遥尴尬一笑，随即在略显做作的转头间，下一秒直接施展全力向着远处逃去。
而就在主仆二人你追我赶时，一道求救声突然让君逍遥停下了脚步。定睛一看，原来是位漂亮小姑娘正在发难。明明是你先弄伤小灰灰的，你嚎叫什么？这时随着看热闹的人数越来越多，其中一个老翁本想着用钱补偿来息事宁人，却没想到此话一出，更是惹得小女孩火冒三丈。你们竟把我当成了讹人的三教九流，他弄断了小灰灰的一条腿，我也打断他一条就够。此时目睹事情全部经过的君逍遥自然不会袖手旁观，敢在我君家的领土上撒野，胆子够肥啊。随即只见逍遥突然拿出了一颗吃剩的果核，根本没犹豫，直接对着小女孩扔去。但小女孩显然也不是吃素，谁竟敢偷袭本小姐。可虽然女孩挡住了攻击，但手里刚被截获的暗器湿漉漉的触感让她不禁感到一阵恶心，哪里来的丑八怪敢管本小姐的闲事，你知道我是谁吗？然而面对女孩的质问，君逍遥却根本没放在心上，而且嘴里还不停地嘟囔着女孩真丑。如此无理的回答也彻底让女孩爆发了小宇宙，蓄力间一个箭步便已到达君逍遥的身旁，但她发出的羞怒一击却也被君逍遥低头轻松躲过。而通过攻击的力道，君逍遥也明白了女孩并没有动用全力，应该没想伤她，只是想出口气。别逃啊丑八怪，与我大战300回合，你都抓不到我还和我打什么呀。可看着面前这一对欢喜冤家，站在高处的君玲珑却没办法欢喜起来，因为他看到了女孩胸前的标志明显是青州江家独有，如果再让俩人持续的闹下去，一旦出事了对两家都不好。但内心中看戏的分量却还是压过了理智，索性就不管了，看看二位绝世神童到底孰强孰弱。当女孩大白天追个人追了10公里，没想到男孩只想逗她玩，所以在失去耐心后仅是一个照面，男孩便彻底消失在了女孩的视野中。此时君家天地宫内，君逍遥十岁宴正在进行中，首先步入会场的便是青州江家，那丰厚的礼品单顿时让在场所有人都惊掉了下巴。此次江家派遣之人乃是身怀先天道胎的神女江圣依，以及江家的掌上明珠拥有元灵道体的江洛璃。而看着一直嘟嘴不开心的江洛璃，众人本以为是因为她与君逍遥的娃娃亲造成的，直到姐姐江圣依说话这才恍然大悟，碰到钉子了吧，看你下次还敢不敢乱跑，要是让我逮到那丑八怪，我非得削他一顿不可。这时一道声音突然打断了姐妹俩的对话，洛璃好久不见，近日可好？抱歉，您是哪位？在下荒谷叶家叶星云，之前在落月秘境。我们话到一半，没想到江洛璃只留下再见，直接选择忽略向前走去。然而就在姐姐出言责怪洛璃没有礼貌时，叶星云竟然不怒反笑，洛璃就连黑脸都如此可爱，我该如何自白啊？画面一转，大厅瞬间肃静，诸位千里迢迢来参加我孙儿的十岁宴，老夫在此谢过。话音刚落，逍遥爷爷明显察觉到了几道不友善的目光。君家第10序列君仗剑，第7序列君雪皇，第5序列君万劫，以及目光一直停留在某处的叶家叶星云和天然萌妹江家江洛璃。这时就在众人起哄要一睹宴会主角君家神子君逍遥时，爷爷尴尬的本想出言解释，随着房顶被突然炸穿，一道嘻哈声便传入了众人的耳中。在下君逍遥感谢各位光临我的十岁宴，我这装逼的方式大家可否接受啊？百岁老头为孙子举办10岁生日宴，竟把一个11岁女孩作为礼物送给孙子当未婚妻，但爷爷却想不到两人已经有过一面之缘。其实在君逍遥出来后，江洛璃便已有所察觉，因为除了脸以外，无论是衣着打扮还是身高都和那人几乎一模一样，而作为主角的君逍遥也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他，所以在面对江洛璃大庭广众的询问身份，不想宴会被搞砸，他也只能选择否认，并且为了掩饰还给自己加了一段戏。而看着君逍遥英俊的面孔，一时间江洛璃竟也相信了他的话，同时还露出一副花痴嘴脸。见此情形，爷爷惊讶之余突然对着君逍遥屁股就是一掌，你小子可以啊，还没等我介绍你就勾搭上了，这就是江家的掌上明珠洛璃姑娘，也就是我跟你说过的娃娃亲本尊你的未婚妻是也。此话一出，顿时惹得两人同时惊叫出声。此刻君逍遥是怎么也没想到自己都贵为神子了，却还逃不过被包办婚姻的下场。紧接着他便突发奇想，如果能想办法让女孩讨厌自己就可以悔婚了。这时只见江洛璃玉手伸进了袖子中，下一秒竟拿出了一颗灵丹交到君逍遥手里，这是不老泉之水炼制的灵丹，快吃吧，答应我保持现在这张脸不要长大，不然就不可爱了。这一席恋爱脑的话不禁让君逍遥感到一阵尴尬，随即更是下了决心定要把这桩婚事推掉。而在人群中搜索了一下后，目光很快便锁定在了君玲珑身上，小手轻抬间便开始了手语传音，你赶紧跳出来，就说我们已经私定终生，事成之后价格随你开。然而即便是君玲珑惊讶平时一毛不拔的神子竟然出了高价，但他还是选择了果断拒绝，我还想活着离开这里，那你别闹。而就在君逍遥懊恼间，大厅内的众人已经开始为两人庆贺，就在这时随着一道拍桌子声出现，救星来了，我不同意这门亲事，这特喵的简直就是天籁之音。男孩为追女孩大闹订婚宴，不料准新郎却乐在其中，因为新郎官也不想被包办婚姻，所以面对男孩的挑战，准新郎恨不得马上落败才好。随后君家神子和叶家少爷的对战很快便被传开，唯独一人泰然自若，旁若无人。听说你此次特意出关就是为了来参加神子的十岁宴，毕竟是3岁就将你击败的人，我也是很好奇的。这嘲讽的回答顿时惹得君仗剑面色一黑，但相比于君雪皇，他更在意的还是眼前这位，因为他完全没搞懂这个武学怪痴为什么也会到此。画面一转，在宴会楼外的操场上，还没等裁判宣布完比试规则，挑战者叶星云便已摆好架势，听到开始的一刹那，身形如弦一般便射了出去，
速度之快让君逍遥也为之一惊，就连一旁观战的众人都在夸赞叶家的星辰王体果然名不虚传。但不曾想，君逍遥竟然选择正面硬刚，并且仅是一击便巧妙化解了叶星云左手的攻势，而后伴着叶星云右拳再次行，又是向身旁一闪便躲开了攻击。随后就这样持续了一段时间攻守转换，双方这才彼此作罢，分散而开。而此刻最为震惊的莫属于叶星云本人。 因为他知道，在外人看来，君逍遥一直处于下风，被迫躲避攻击。但实际上，则是自己根本碰不到君逍遥。可心爱之人就在身旁观战，怎能就此作罢？紧接着，他便咬了咬牙，刹那间伴随着一缕缕蓝色气焰自体内升腾而出，一道古老印记在额头上缓慢浮现。下一秒，星辰真身四个字便被叶星云吼了出来。这绚丽的一幕不禁让君逍遥感叹：爱情的力量还真是伟大。可叶星云的攻击却根本没打算给他时间畅想。在巨大的撕扯力下，君逍遥这才后知后觉：我操，好像完大了！ 男孩为了争夺配偶权，队形敌视出致命一击，炽热的火焰几乎将敌人全部笼罩。可情敌却不慌不忙，还露出诡异笑容，只因这一切都早已在他的掌握之中。而自君逍遥体内散发出的金色灵气，不禁让在场所有人都为之一惊。但因为荒古圣体从上古时期就已变成鸡肋，以至于大家都误认为君逍遥能做到如此，已经是穷途末路。果不其然，在双方正面对轰间，伴随着咔嚓一声闷响。 最终结果还是以君逍遥不敌叶星云，惨败告终。眼看着君逍遥从高空坠落，但作为施术者本人的叶星云此刻却一脸问号。就连裁判看到君逍遥口吐鲜血的凄惨模样，都忍不住吐槽他不至于对一个10岁小孩下如此狠手。然而此时可能只有叶星云知道自己有多么冤枉，因为就在刚刚，双方对轰间，君逍遥竟然还有时间对着他抛媚眼，而就在他感到不解时，没想到君逍遥竟突然收力，因此才造成了被击败的假象。最气人的是，此刻君逍遥还在演，请不要责怪叶公子。 他实力超群，我真的甘拜下风。逍遥资质愚钝，不敢耽误，将小姐前程，所以这婚约还是解除了吧。此话一出，有心之人立刻便猜出了用意。可女主角江洛离却不想如他所愿，没关系，逍遥哥哥，就算荒古圣体是鸡肋，我也会对你不离不弃的。就在这时，一道嘲讽声突然自不远处传来，这就是所谓的上古最强体质，连小小萤火虫都打不过也配号称人族圣体。这来历不明的几人顿时惹得君逍遥为之一愣，但爷爷却认出了他们乃是太古龙族之人。 这时，只见蓝青雅突然被一把抓住，直接对着地面大力砸去。本大爷可是听你说有突破枷锁的荒古圣体才屈尊到此。既然情报是假的，你也可以去死。这个女孩到底有多贱？背叛家族，泄露机密，只为找到帮手，血洗族门。不料帮手到场后就翻脸不认人，就要将她斩杀时，还多亏家族出手救回一命。不曾想帮手仅是三言两语，女孩竟又立马当了舔狗，甘心成了帮手的女儿。而事情的起因还要追溯到3个月前。 此时，身为君家敌对势力的祖龙朝政一片祥和之气，恭喜龙子大人成功融合龙源。而面对恭维主角龙昊天，却不以为然，表示他大哥早已融合三枚龙源，自己迟早有一天定要超过他。这时，一道嘲讽声突然打断了众人的聊天：“只是融合了一枚龙源，就沾沾自喜？殊不知隔壁君家已经出了个万圣朝拜的神子，真是可笑。”话音刚落，女孩便被抓来扔在了地上，而来人正是因记恨族人叛离君家的蓝青雅。看着龙昊天那张兴奋嫉妒的脸，蓝青雅庆幸他还真是找对了人。 画面回到君家天地宫大殿前，看着那张极度嚣张的脸，君逍遥显然也不愿再扮猪吃虎。我说哥们，在我们老君家的地盘打我们弟子，你几个意思啊？而此刻最难受的莫过于蓝青雅的前任主人君仗剑，这叛徒大闹神子宴会，要是追究起来，恐怕我这个帝师序列身份都要保不住。然而此刻君逍遥却根本没想那么多，吩咐完君玲珑将蓝青雅带走后，便主动提起当年老爹君无悔手撕龙族至尊，将其扒皮抽筋后，龙族就是我们老君家为死敌。但你想报仇，找我来就行。欺负女人实在是恶心至极。 怪不得这么多年你都站不起来，被人看不起。这时，伴随着放肆两个字从上空传出，龙昊天手下两名仆从眨眼间便来到了君逍遥身前。然而根本没用君逍遥动手，身后两道灵力气息爆发间，便直接将二人轰退到飞而出。这里是君家，还轮不到你们这群乡巴佬在此撒野。一族强者吹响进攻的号角，君家序列摧枯拉朽，给予致命一击。同样是年轻一辈天才，差距竟如此之大。我君家岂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挑衅的呢？ 此话一出，顿时惹得众人惊叹出声。这出手的还只是君家第10序列和第7序列而已。荒古世家的底蕴在此刻显然已被展现得淋漓尽致。而看着手下居然被轻易的击败，祖龙朝龙子在愤怒的边缘徘徊间，手掌突然略微的抬起，伴着第10序列君仗剑瞳孔瞬间放大，一股灵力气势眨眼间便轰击在了他的身上。可即便是君仗剑认出了此招乃是龙族大神通杰龙神，由于双方实力差距过于巨大，结果也只能是被一击轰退。而看着龙昊天竟然想赶尽杀绝。 第7序列君雪皇本想出手制止，不料龙昊天却直接把怒火转移到了他身上，速度之快让君雪皇根本来不及做出任何反应。这时，暗中一只小脚蓄力剑，突然瞬身来到君雪皇身前，挡住了这致命一击，并且令龙昊天更为惊讶的是，那道娇小身影仅用了一只手便做到，只因他不是别人，正是君家零号序列天地宫神子君逍遥。只见逍遥先是看了龙昊天一眼。 紧接着，手掌瞬间发力，下一秒便在龙昊天的震惊中，直接一拳正面将其轰得倒飞而出。可应接了攻击的他却不怒反笑，有点意思。
这才是突破枷锁的荒古圣体。族兄族姐，你们先退下，这小哥是来找我的。话音刚落，俩人本想出言劝说，不曾想这里的动静竟然惊动了你们。今日本就是这小子的十岁宴，就让他亲自为四方豪族祝祝兴。 随即，场面先是出现了短暂的风平浪静，而后伴随着两道细微风声传出，对轰产生的爆炸声瞬间传遍了整座天地宫。紧接着看到双方你来我往的迅猛攻势，叶星云不禁怀疑到刚刚和他对战的军逍遥真是他本人吗？少爷不要眨眼，好好看看，真正在时代顶端争斗的不是像你这样的天骄，而是怪物。而现在在你面前的就是怪物，一代天骄上演怪物对碰，强悍斗气化为利剑撕裂天空，战斗余波让在场所有人无一幸免。 却在某一时刻烟消云散，原来是爷爷怕两人战斗殃及无辜，特地施展法术形成保护罩，一方面保护了观众，另外也让鄙视之人可以放开手脚进行战斗。待到烟雾散去，只见两个娇小身影便映入了眼帘。你好像很高兴，你不是来找我报仇的吗？上一辈的恩怨我可管不了那么多，我高兴的理由很简单，好不容易和突破天道枷锁的人族圣体打一架，怎能不叫人兴奋呢？话音刚落，只见龙昊天周身突然光芒闪烁。 气息外放间，竟隐约有数道红啸声传出。接我这一招可好？真龙困天术！而看着对手全力以赴的模样，军逍遥竟也罕见的开始小认真起来，双手结印伴着古老咒语，从军逍遥口中传出。刹那间，就连爷爷也瞪大了双眼，露出不可思议的表情。阴阳以一阳成一统万物之形，以太玄玉气凝结为刃，化作神兵。这时看着无数道金色光剑凝聚而成，众人这才恍然大悟，此招乃是君家秘法兵法诀。 而就是这愣神的一瞬间，位于战场中央两人已然带着各自绝学开始正面对冲。只见无数道金色光芒见缝插针涌入到神龙体内，下一秒伴着几声脆响，龙昊天的权力一击就这样被化为乌有。而且龙昊天还没来得及做出任何反应，击破神龙的兵法诀在军逍遥的控制下，犹如一只利剑一样眨眼间便洞穿了龙昊天的防御，将其瞬间吞没。片刻后，待到烟雾逐渐退散，龙昊天就这样被摧枯拉朽正面击口。 但从他的眼睛里似乎还有着一道阴暗目光不断闪烁。可显然，军逍遥并没有注意到这一点。只见他先是转了个身，挥舞起手中的拳头后，下一秒竟直接得意地对着军家众人指去，那态度很明显，意思就是快夸我，快夸我！你这臭小子可不要得意忘形。然而爷爷话还没说完，瞳孔瞬间怒睁，目光所至，那已经宣告失败的龙昊天竟突然来到军逍遥身后搞起了偷袭。听闻动静的军逍遥刚把头转回去，一片血雾便在这寂静的空中瞬间飘散。他是一代龙族圣子，受万人敬。 如今却被一个小屁孩一招击败，往日的荣誉感让他忍不住竟选择搞起了偷袭，怎料偷袭不成反蚀把柄。面对致命一击，军逍遥不仅毫发未损，惊险躲避，而且这偷袭的举动也激起了逍遥的杀心。你特喵的到底在搞什么？话音刚落，只见军逍遥对着龙昊天就是凌空一脚。可让他惊讶的是，即便这一击命中了龙昊天的头部，他竟然分毫未动。紧接着，伴随龙昊天胸口处突然光芒闪烁，下一秒气息暴涨间，竟然突破了境界实力，踏入神桥境。这时，虽然军逍遥一脸问号，但不乏一些有眼力的人瞧。 出了端倪，这龙子强行催动龙元突破神桥境，恐怕只会让他根基不稳，有害无益啊！可此时的龙昊天已经像变了个人一样，在释放气息停止的一刹那，便没有丝毫犹豫，径直的向着军逍遥冲去。这时，军逍遥也看出了不对劲，随即在躲过龙昊天的横冲直撞后，他果然发现了问题所在。只见龙昊天周身已被数道灵力丝线层层缠绕，很明显定是有人在暗中操控着他。 而且那人的位置应当就在天上。紧接着，一股灵力气息在其手中凝聚成闪电墙，成型的瞬间便直接对着天空甩去。可让他想不到的是，曾经所向披靡这招，在到达目标前方的一刹那，竟直接被强行捏碎，化为乌有。并且让他更为头痛的是，此刻失去意识的龙昊天就像个疯子一样，只会追着军逍遥横冲直撞。喂，你醒醒啊！被人当成傀儡操控，算什么祖龙朝龙子？ 而见到语言刺激并没有什么卵用，军逍遥甚至想出了以后碰头的方式，希望可以把龙昊天撞醒。然而这一撞不要紧，竟把系统给撞了住。已触发签到地点十岁宴宿主是否签到？特喵的，这狗屁系统再不出来我都以为他嗝屁了。这时伴着军逍遥选择按下签到按钮，一道名为至尊谷的奖励页面便蹦了出来。至尊谷顾名思义就是至尊的谷托所发。 持有者能够越阶使用至尊级大神通，解锁至尊级大神通上苍劫光。而随着系统提示音消散，军逍遥周身便突然散发出耀眼光芒。卧槽，这难道是至尊谷？这君家真的个个是妖孽，太可怕了！这小子什么时候拥有一块至尊谷？然而此刻，军逍遥却没理会众人的惊讶，只是想到君玲珑曾对他说：“所谓至尊，就是那些站在荒古仙域巅峰不朽不灭的存在。”想到此处，他便若有所思的突然抬起了头，目光的尽头，一条远古巨龙若隐若现的出现在其眼中。原来你就是龙族的至尊啊！ 想杀我却拉不下脸面亲自动手，于是就把小辈当玩物。早就听闻我家老爹曾手撕龙族至尊，今日我军逍遥就要子承父业，在此灭了你这藏头露尾的大泥鳅。而伴随着军逍遥向天一指，那一缕神光竟然直接将神龙全部笼罩其中，以至于下面的众人甚至都听到了光芒燃烧龙鳞的声响。而后更是在一片惊讶声中，一代祖龙朝巅峰高手幽龙至尊的身形竟然真的被军逍遥给逼了出来。可此刻的他却并未理会众人的追捧，只是看向了天空。胆小鬼，总算是出来了，斩祖龙朝龙子。
硬扛幽龙九至尊，君家神子君逍遥，超越十大高手的林浩序列就在今天正式登场。就在刚刚，龙族至尊在高空被逼现身，本想息事宁人，不料换来的却是轻蔑一笑。先来君家挑事，而后又用下三滥手段针对我。现在轻飘飘的说几句话就想走，你好大的脸面啊！紧接着面对幽龙至尊略显高傲的询问，你想怎样？ 只见君逍遥手中瞬间光芒闪烁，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今日我要子承父业，在此屠了你这条幽龙。这轻蔑的言语顿时让幽龙至尊瞳孔怒睁，下一秒伴随着至尊强者的气息瞬间爆发，一些实力较弱的人便以扛不住威压蹲伏在地，而反观威压作用的直接对象却坚挺如初。那波澜不惊的目光甚至让在场所有人不禁产生怀疑他真的只有十岁。就连幽龙至尊也暗自叹息，这小子竟能凭借真灵境的实力承受住龙压。这时，只见君家第五序列君万劫脚步轻移，手中雷光闪烁就要出手。 不料却被身后的爷爷拍了拍肩膀，摇了摇头，意思很明显，此事还轮不到他动手，因为爷爷已经感受到了自君家后山迸发而出的恐怖威压，并且那声音是令在场所有君家子弟都熟悉不过的。而作为主角的幽龙至尊，同样也嗅到了危险气息。然而，当他见到能量光束的一刹那，已经晚了。那犹如利刃一般的能量链条眨眼间便正面轰中了幽龙至尊，伴着璀璨雷光在其周身不断闪烁。只见幽龙至尊的一条手臂已被人身分离，落在了广场上。 这雷霆一击，直接令在场所有人都懵逼了。他们根本无法想象到底是什么实力可以如此轻易的砍断一个至尊的手。可君逍遥却没想那么多，只是若有所思的把头转向了十八组大。此时，君家十八组正单手掐着龙昊天，淡定的面向天空，表示你本可带着这小鬼安然离开，但你却选择了在君家出手。君十八，你给我住手！你敢杀他？何止是他，你也一样。而眼看着老祖已经起了杀心，君逍遥本想出言制止，但还是晚了一步，只听咔嚓一声脆响，他便愣在了原地。 而眼看着老祖冲去一边怒喝，你这疯子是想掀起祖龙朝和君家的不朽战吗？可老祖却对他的威胁视而不见，大手一挥间，竟然直接将一代幽龙至尊真身拦腰砍断。片刻后，大地上便只留下了处处残躯。而更让大家吃惊的还在后面，老祖竟吩咐了爷爷去把这条黑龙烤了用来招待来宾，而后又在大庭广众之下宣布了此次宴会的宗旨。我君家有十大序列，个个都是绝世天骄，但在这十大序列之上，还有一个位置，那便是未来的君家家主。 被赋予林浩序列的神子君逍遥，然而此刻君逍遥却没理会众人的惊讶，只是盯着老祖在看。而老祖也似乎明白了什么，便将手中的龙昊天扔在了他面前，表示这小子体内还有没炼化的龙元，你且将其取出，自行吸收对你大有裨益。宴会结束后再来见我。他们都说天上龙肉地下鱼肉，可真要轮到吃的时候，却都下不去嘴。 更何况吃的还是一代龙族准至尊强者的肉。此刻君家正用刚刚击杀的幽龙至尊之血肉招待来宾，但身为君家第七序列的君万劫却没把心思放在这上。然而当他找到族长时，还没等说话，便被噎了回去。你想问君逍遥是否参与过序列争夺吗？我可以明确的回答你，没有。他的灵号序列是在他刚出生时由老祖亲自指定的，这或许对你们来说不公平，所以老祖才允许你们随时可以向逍遥发起序列争夺战，他绝不会插手。而听完叙述的君万劫先是思考了一下，随即便佯装有事离开了宴会大厅。 此举也颇为被族长欣赏，想来如果他现在在宴会上对逍遥发起挑战，那君家的脸可就丢大了。这时，只见族长突然想到了什么，便询问手下逍遥现在。而在听闻逍遥准备去炼化龙元，并且要一举从真灵境突破至神桥境时，深知跨境突破的危险，族长便立即下令马上找到君逍遥，让他立刻停止那疯狂行为。画面一转，在君家深处的高楼上，君逍遥默默地将龙昊天的骨灰交给了君灵龙，烧了。在这里找个地方帮我给他埋了。您似乎对此事很不高兴吗？ 在你看来，我确实应该高兴，打败对立家族的后起之秀，硬抗了比自己高七八个境界的至尊威压给家族长了脸。这个世界的人命还真是贱。然而听到这里，君玲珑本想着安慰逍遥，还在表示这个世界本就是弱肉强食，他敢来这里挑事，就要有牺牲的准备。神子又何必见外？可在听到君逍遥默念那这样又和野兽有什么区别后，君玲珑却微微笑了起来。您思考问题的方式简直就不像这个世界的人。但如果您对这个世界的法则不满，那就只能成为至尊上的至尊，天下唯一的大爷。 只有这样，您才有改变法则的能力。话音刚落，只见君逍遥突然笑出了声，心中默念：不论是重生还是戏，既然得到了这一切，终归是有理由的。天上地下三千世界，吾为大帝，方可逍遥。这时，伴着一股隐晦气息从君逍遥体内扩散，一时间竟让君玲珑的瞳孔瞬间放大，因为他的脑海中看到了自己不敢想象的一幕。那便是长大后君逍遥正接受着万人敬仰跪拜，天地之名响彻整个寰宇。 而伴着一丝丝刺痛刺激着君玲珑返回现实，他便明白了这乃是自己的七窍玲珑心窥见的未来场景，也就是说神子他未来真的可能会成为主宰。然而此刻君逍遥却没想那么多，只见他找到了一片空地，手中龙元闪现而出。荒古圣体每突破一个大境界就会引发雷击，你先离开免得被波及，记得给我找一件新衣服。话音刚落，只见天空突然乌云密布。 而伴随着龙源在逍遥手中被缓慢打开吸收，远处的众人便看到了令人惊恐的一幕。就连刚赶到此地的族长也只能瞪大双眼，因为此刻雷劫已经将君逍遥的娇小身躯全部笼罩其中。
我擎天硬汉急速闪电，傲视苍穹，唯我君家神子，无时岁上可触碰天道。十万雷劫助我不朽圣躯，强烈的能量波动瞬间扩散，而眼尖之人看着那金色灵气便已认出定是君家神子在渡荒古圣体之间。这时，只见渡劫完毕的君逍遥缓慢抬头间，露出的真容竟褪去了往日的幼稚，变得更加坚韧挺拔。望着面前那雷劫的余威，似乎还不愿退色。 君逍遥手掌缓慢展开抬起，下一秒竟然一掌拍碎了劫狱，这震撼一幕顿时让在场所有人都惊掉了下来，纷纷感慨这大争之势，怕是要变成君家神子一个人的舞台了。然而此刻君逍遥却没有这么乐观，因为雷劫之力合龙原理的能量大部分都被至尊谷吸收，以至于他的实力目前距离神桥境还是差了一点。眼下要想快速获得进阶，只能寻求天才地宝来滋养至尊谷。随即看着正好赶来的君玲珑，便通知他宴会结束，自己要离开天地宫去周游历练。 立刻去找找有什么值得去的地方。说完便转身向着老祖住所走去。与此同时，在祖龙朝内，无上至尊正对着虚无愤怒咆哮：“真当我祖龙朝是任人揉捏的路边野狗吗？这时，只见身旁之人发出无奈之音：君十八是君家出了名的疯子，要找他报仇太难了。但同时又有人提议，既然他敢诛杀我们祖龙朝龙子和龙族至尊，我们又何尝不能杀他君家序列呢？想来那君家神子也快到了出门历练的年纪。 待我们龙傲天闭关出山的那一天，定能横扫仙域年轻一代。到那时，杀一个君家神子还不是随手可为吗？”画面一转，君家神子十岁宴结束之际，刚坐上飞行器离开叶少爷，便被管家询问此行收获如何。君家神子身怀荒古圣体以及至尊谷两种超绝体质，修为更是远胜于我，而他却没有因此就要甚至对我以礼相待。我可真是个废物啊！ 这才放心下来。我没有资格成为他弟路上的绊脚石，但有些东西总得靠自己去争取。未来的路才刚刚开始，谁又能预料到最后到底谁输谁赢呢？若隔辈亲是天生的，那么如果隔了十八辈亲又会是一种什么体验？正如君家第十八辈老祖一样，看着吸收完龙元身体发生蜕变的孙子是越看越矮。随即便突发奇想询问君逍遥：如果多年后你成为了天地，该当如何？如果我成了天地，定当镇压敌人，维护世界和平。但如此循规蹈矩，每个天地都尚且如此，是不是太无聊了？这时看着老祖略显疑惑的目光，一阵虎狼之词直接从君逍遥的口中飙出：我为天地必将开创一个震古烁今、超越所有人想象的新时代，一个有手机、有网，凡人亦可触摸星辰，尽情享受在宇宙中自由飞翔的快乐。说到前面还好。 后面莫须有的话，直接给老祖听懵逼了。但已经知道孙子有远大抱负，索性也没想那么多，来到君逍遥身边便询问他可想学习戮仙剑诀，就是您一剑斩杀幽龙至尊的剑诀吗？剑乃百兵之君，荒古仙域的剑诀，浩如烟海。而位列其巅峰的，则被世人称作五大神诀。我君家的戮仙剑诀正是其中之一。可因为它威力强横，想要学会也是难上加难，以至于如此这戮仙剑诀才不对普通族人开封，免得他们浪费几十年的光阴。如今你即将出门闯荡天下，这剑诀就当是我赠予你的底牌。 话音刚落，就当君逍遥兴奋的紧忙对老祖行礼时，又被老祖一盆冷水浇了过来。虽然答应了你学完第一式就可以出门闯荡，但你要记得从今往后要学会自己解决问题。老头子，我不到万不得已是不会再出手帮你了。画面来到数日后的君家仓库外，此刻下人们正对着仓库内的人连连称赞，不愧是神子身边的侍女，我们大半年的工作量，玲珑小姐几天就干完了，真是厉害。然而此时在里面的君玲珑却没时间理会外面的追捕声，因为在整理清单时，她发现了一则书信：玲珑无有近期。 家父重疾在身，无力参加君家神子的十岁宴。君家贵为荒古无上世家，恳请赐不死之药一株，以救我国之君亿万黎民。朱雀国愿以国相报。看到这里，君玲珑便想起了儿时的那道歉意，很明显这书信根本不是写给神子的，而是给他。就在这时，一阵无形威压突然将君家全部笼罩。随即转头查看间，目光所至，威压来源正是神子君逍遥闭关的地方。 仙剑诀现世以来，无数强者围观，族长本以为是老祖出山，可明眼人却看出了这套剑诀招式还尚不成熟，定是那仅用了三个月就将戮仙剑诀学会的妖孽制造出。此刻在君家祖地内，君家第十八代老祖正目瞪口呆地盯着眼前在看，只见烟雾散去，一道化影便传入耳中。老祖。 我这是仙云可算何德？这戏谑的一幕不禁让老祖突然发出哈哈大笑。老夫当年参悟这是仙云用了整整一年时间，没想到你小子哈哈哈！紧接着直接怒拍胸膛，欣赏宠溺地看着祖孙君逍遥，大声发出豪言壮语：“去吧，是时候去创造属于你的时代了。”画面一转，君逍遥便已离开了君家祖地，闭关三个月，吸收着空气中自由的味道。 让他情不自禁地想起自己闭关前托付小林子找的地方，不知道找到没有。而当他刚想去找爷爷辞行，却发现爷爷已经来到了他身边。看着君逍遥疑惑的目光，爷爷直接还了他一个白眼：“别看了你这臭小子，搞出这么大动静，我身为君家族长能不来看看吗？”之后在听说君逍遥已经学会了戮仙剑诀第一式，发出感慨的同时也很疑惑：“你这臭小子从小在我身边长大，我怎么没发现你身上还藏有一块至尊谷呢？”而听着爷爷的问题，君逍遥自然不能承认自己有签到系统的事，所以便敷衍爷爷：“你这个大孙子可是个宝藏男孩，你不知道的事还多着呢。”
话音刚落，爷爷也没想停，他的贫嘴突然正经起来，表示你身上因为有两种顶级体质，所以修炼也要付出双倍精力，特别是荒古圣体在你出生时出现万圣朝拜后，其中还隐藏着尚未觉醒的意象，需要你自己领悟开启，但我却知道哪里可以让你加快领悟第二种圣体意象。这时看着突然卖起关子的爷爷，君逍遥便紧忙对爷爷发起了曾经百试不爽的撒娇攻势，逗得爷爷直接将他推到了一旁，询问逍遥，你可曾听说过盘武神朝，那是一个不朽神朝级别的顶尖势力，虽然他的开创者乃是盘武大帝，但我君家同样也出过齐天大帝，而这个盘武大帝身上就存在荒古圣体，传闻在盘武神朝皇宫深处有一座盘武林，可能和他有关，但那秘境似乎是不对外开放，不过如果你非要进去，爷爷为了你的前路强闯一下也不是不可以。这戏谑一幕不禁让君逍遥发出感叹，老君家这股霸道劲儿还真是一脉相传啊，随即便承诺爷爷不用担心，等出去历练有机会一定会去盘武神朝一探究竟。可就在爷孙俩结束对话没多久，系统的声音便传了出来，可悲催的是系统显示的签到地点天元至尊秘藏和盘武都是君逍遥一时半会去不上的地方。这时随着逍遥眼神突然放大，目光所至，只见一个窈窕身姿正立于竹亭内安静发呆。哟，你该不会是在等我吧？我是您的侍从，理应在此等候。而君玲珑如此恭维的回话，听得君逍遥也是浑身发颤，表示你可别这样，我慎得慌，有事你就直接说。这时只见君玲珑递过来一套竹简之后，竟突然对着君逍遥跪了下去。而逍遥本想斥责他不要随便这么唐突的下，但看着竹简，索性便决定先查看一番。随即一个朱雀古国的地名和一株不死药便映入了眼中。令逍遥惊喜的是，在答应了君玲珑的请求后，没想到还意外激活了系统签到朱雀古国皇宫的任务。18岁国王身患重病，命在旦夕，唯有求得不死药才能摆脱死亡，重获新生。而看着皇女为此整日烦忧，国王本想放弃生命让皇女解脱，不料就在今天，不死药终于有了眉目。这时在听完侍女通报，青龙古国的皇子殿下正在偏殿等候，气得朱雀国王气血瞬间上涌，差点没嘎过去。见状皇女拜玉儿紧忙安抚父王，切勿动怒，表示自己有办法应付他，您就放心吧。不久后画面来到大殿中，看着正对自己恭敬行礼的拜玉儿，青龙古国大皇子萧晨不由得发出一声叹息，你我之间又何须这般客气，几日不见你又憔悴了不少啊。说完还不忘将此行的目的表明，让他尽管放心，等到两人大婚之日，青龙古国定会奉上不死药作为聘礼。话音刚落，舅父心切的拜玉儿也只能假装微笑回礼，内心只希望他到时候别反悔就行。直到送别萧晨后，拜玉儿的贴身侍女也是没忍住开始吐槽，陛下分明是和青龙国王一起探寻秘境中的毒，他们却以此要挟殿下联姻，还真是不要脸。听到这里，拜玉儿怕隔墙有耳，紧忙让阿朱闭上了嘴，但同时他也明白，如果联姻成功，朱雀古国就会彻底陷入被动，祖上传下来的这份基业也迟早会被青龙古国吞掉。而就在他为此惆怅不已时，一道通报声突然打断了他的思绪，报告殿下，君家终于回信了。见状拜玉儿紧忙打开了玉简，上面君玲珑的字迹让他瞬间大喜过望，太好了，父王有救了。画面来到君家天地宫内，此刻君逍遥正盯着面前发呆，选择困难正在他身上被展现的淋漓之举，惹得老婆婆忍不住对君玲珑开始吐槽，小姐，小神子这是在做什么呀，以神子的身份理应乘坐九龙玉女，怎么在这些异兽里挑选呢？这时只见君逍遥突然来到君玲珑身边，询问他那个叫拜玉儿的说求得不死要愿意以国相报，是指臣服于我，成为我个人的附属势力吗？话音刚落，在君玲珑说了肯定的回复后，也解释了其实君家每一位序列身后都有属于自己的附属势力，就连第十序列君仗剑背后也有听命于他的古剑宗。朱雀古国近年来虽国力衰弱，但那皇女拜玉儿却身怀朱雀神火，也算是一代天骄。听到这里，君逍遥突然咧嘴一笑，嘲讽君玲珑，你不会只是在为你的小姐妹求情吗？这时一向面无表情的君玲珑竟直接换了副嘴脸开始装可怜，表示玲珑岂敢，玲珑对神子绝对一心一意，又怎会为了区区外人坑骗神子的不死药。行了，你别演了，我只是开个玩笑而已，不过我确实也不想把什么鼠雀之辈都收入麾下，朱雀古国配不配这株不死药还需要亲眼验证一下。而听着君逍遥那异于常人的想法，君玲珑正感慨着自己当初冒险认主简直太伟大了，却突然又被君逍遥的奇葩行为弄得一阵无语。只见君逍遥经过了一番深思熟虑后，竟然选择了一只羊驼为坐骑，非要骑着他去朱雀古国。啊呸，咋的，我不配吗？背弃族人，勾结外族为祸君家，按照族规理应将四肢钉在木桩上，用阳光暴晒直至干枯死亡，可处置者君逍遥却大手一挥，扬言自己未来可是天下的大帝，让君玲珑拿出纸笔记下出山前来自君天地语录的第一条，那便是不教而杀谓之虐也。不久后在君家地牢中，听着牢门开启声，蓝青雅显然早已做好了死亡的准备，表示自己只有一个请求，给我个痛快吧。然而君玲珑却根本没理他的话，只是宣告着神子对他下达的处罚，蓝青雅，你勾结外族为祸君家，神子罚你长跪在天地宫外一年思过，一年后恩怨自清，你将被逐出君家，若你仍旧心怀怨恨，可以随时向神子发起挑战，但若你仍不思悔改，继续勾结外族针对君家，那么神子将会踏平你所勾结的任何势力，
然后亲手杀了你。与此同时，听闻此事后，爷爷正为君逍遥的心软担忧，但族中长老却发表了不同意见。与其说是心软，不如说在这天下皆行霸道的时代，他却想走那让万民臣服的王道。但这世上又有几人能真正做到万民皆服呢？画面来到几日后的朱雀古国皇宫内，看着挚友君玲珑竞争的如约而至，喜出望外的玉儿殿下激动的连连表示：果然到最后还是要靠姐妹，男人根本一个都靠不住。 可话音刚落，君玲珑便一盆冷水浇在了他头上，表示麒麟不死要有事有，但却不在他手上。我的主君说要亲眼看看这个国家值不值得他拿出不死药，所以才没有一起过来。这时听到君玲珑的描述，让玉儿殿下忍不住发出感慨：天哪，你的主君能让你这般天骄都心甘情愿追随的人，到底会是什么样的妖孽？此话一出，想起神子平时的样子，顿时惹得君玲珑苦笑一声，表示这个只能等见面你就知道了。 此时在皇城内的一个酒楼中，看着酒水已经全部上齐，君逍遥忍不住发出一阵感叹：这酒是好酒，如果要是没有这些吵闹的家伙，那就更好了。我要的是你们这里最好的酒菜，你就拿这些垃圾打发我们。不知道我们是谁吗？正因为喝水塞了牙，一怒之下就想要了店小二的命。看着因疼痛流泪却一声不吭的店小二，令男人更加心生怨恨，发出邪魅一笑：就要捏断脖子时，却被一人突然拦下了动作。怎么？朱雀使也想来扫兄弟们的兴。不，我只是觉得青龙使不必为了这种不入流的小厮动怒。如果这家酒楼不行，我给您换一家更好的就是了。这时只见青龙使就向扔垃圾一样把店小二甩在了地上，表示这一次就看在朱雀使的面子上饶你一次。说完便潇洒转身离开了酒楼，眼前发生的一切都已被君逍遥尽收眼底。 可令他意外的是，朱雀使竟然亲切地握住了店小二的手，交给了他数枚钱币的同时，还安慰他这些钱你先拿着，再忍忍，一切都会过去的。这奇怪的一幕顿时惹得君逍遥好奇心飞起，随即紧忙抓住了另外一名店小二上菜的间隙，询问刚刚那些人是什么人。在朱雀皇都都这么嚣张，你们国主不管吗？随后听着店小二的叙述，方才得知，原来朱雀国主前些年和青龙国主携手探寻秘籍，结果不幸被蛇魔所伤，身中剧毒，下不来床，唯有麒麟不死药方可医治。恰巧青龙国主手中有一株不死药，但条件就是要和朱雀皇羽联姻。而刚刚那些人正是前来联姻的青龙古国大皇子手下的人。 听到这里，君逍遥突然笑了笑，表示那不死药千金难求，你们真的认为青龙古国会舍得吗？然而，店小二却没想关心这些。此刻他只知道皇女都在忍受屈辱，他们自然也义不容辞。而看着君逍遥疑惑的目光，店小二显然已经明白了，他就是个外地人。紧忙表示朱雀皇女在他们眼里就是信仰的存在，因为皇女身怀朱雀神火，神火不灭朱雀不亡，所以皇女殿下就是我们朱雀国子民信仰的象征。听到这里，君逍遥大致已经了解了目前朱雀古国的情况。随即不久后，他便来到了皇女寝宫处。这时，在两名守卫模样。 发现他的遗刹呢，刚准备动手发出雷霆一吼，不曾想君逍遥只是微微一笑，下一秒其身体就已经越过了二人数十米远。见此情形，两人也明白此等高手不是他们能对付，随即紧忙大声呼叫了禁卫军前来帮忙。来者何人？报上姓名。黄州君家君逍遥。话音刚落，只见先前那两人直接懵逼了，但还是抵制住了恐惧，表示即使你是君家贵人，也不能擅闯皇女寝宫。这不屈不挠的精神顿时让君逍遥对于朱雀国的评价又增添了几分。这时伴着朱雀皇女急匆匆的赶来。 下一秒，一张惊恐的脸便映入了众人的眼帘。完蛋了！察觉到气息，就立刻赶了过来。结果还是没赶上。贵为一代皇族圣女，受万人敬仰，却在土明面前像一个素未谋面的陌生人当众下跪，甚至不惜出卖自己的身体为代价，才让男人给了他一盏茶的功夫陈醋。就你刚刚，朱雀国玉儿殿下想着闺蜜君玲珑的介绍，我家公子虽然年少，但性格怪癖，不会因为我们是朋友而高看你。我若开口，只会徒增他的反感。因此，想要从他手里得到不死药，只能靠你自己争取。然而，如今的情况却让玉儿殿下冷汗直流，因为君逍遥不请自来的缘故。 当他得到消息前来迎接，皇宫侍卫已经把君逍遥团团围住。吓得玉儿殿下紧忙拱起手，以千金之躯当众向着君逍遥赔罪。可君逍遥却毫不领情，表示想必你就是朱雀古国的皇女吧？那你应该知道我是为何而来的。可你却没有提前通知手下，看样子是并不欢迎我的到来啊！说完，君逍遥就要转身离开。不料玉儿殿下竟直接跪了下来：“公子留步，冒犯之处请公子赐罚。只求公子可以给我一个机会。” 话音刚来，只见君逍遥回头的同时，手掌灵光闪烁间，竟直接隔空射物把玉儿扶了起来。一个只想君玲珑便出现在了身旁。坐在椅子上，这才把话放下。你一个皇女当众下跪，成何体统？既然如此，我便给你一个机会，一盏茶的功夫，看你如何说服我留下。这时，只见玉儿先是咽了口唾沫，随后快速整理语言，表示火州玉广三千里，地大物博，幅员辽阔，皆为朱雀古国疆土。公子若愿赐不死药一株，救国主性命。这一万子民包括皇族在内，愿为您鞍前马后，万死不辞。然而这一席话换来的却是君逍遥的轻蔑一笑。我君家所住的黄州光是土地，就比这里大百倍。 更何况黄州旁边的道州也在君家的掌控之中，何须你这一个小小火州为我所？听到这里，玉儿下意识的捏了下手，表示如果公子愿赐不死药，自己可以奉公子为主，一生为奴为婢。此话一出，顿时惹得众人一阵反对。
可君逍遥却笑出了声，看到我身后的小林子眉，此人纵横江湖二十三年，端茶倒水，洗衣叠被，杀人放火，谋财害命，样样精通。他就是我的侍女，你认为你能取代他吗？你们这些小姑娘不要以为出卖自己的身体就能获得利益，给你纸条明路吧。这个国家的子民似乎都很尊敬你这位皇女，但我不确定你是否值得他们尊敬。如果朱雀皇族是一个连子民都保护不了的废物，我又凭什么将珍贵的不死药浪费在你们身上？三天后我会离开这个国家，到那时如果还不能让我改变主意，那就说明不死药和你们无缘。 说完便转身离开了原地，路上看着一言不发的君玲珑，惹得君逍遥一阵无语。随即便率先打破僵局，询问他是否是在怪自己为难他的小姐。玲珑岂敢违背您的意思？只不过玲珑记得自己好像没有杀人放火，更没有过谋财害命吧？对书迷们称作君妖子，可实际上却不近女色，是个不折不扣的钢铁直男。魂穿到这个世界自带神级系统，堪称同龄人无敌的存在，甚至可以越级挑战修仙大佬。以至于来到朱雀古国签到成功，系统奖励了古代圣兵凤鸣岐山，他连眼睛都没眨一下。用金手指通关游戏多没意思，所以我不仅要学会弹琴，还要学跳舞。有机会的话还想当铁匠和木匠。然后想办法搞出来计算机开发电子游戏。此话一出，顿时又惹得君玲珑一脑袋问号。 而看着懵逼的君玲珑，君逍遥也没有在意他，只是笑着表示：“话说你那个闺蜜到底会用什么办法让我改变主意？我很期待。”我不知道，不过我知道的是，她的性格远比她现在表现出来的要更加张扬。话音刚落，只见一位婆婆突然出现在两人身后，来人正是照顾君玲珑起居的花婆婆。小姐就在刚刚你的那位朋友，带着修书去找青龙古国的大皇子。我靠，这是什么剧情展开啊？走走走，快一起去看看戏。时间线回到几个小时前，此刻玉儿殿下正握着病危国王的手表，拿着决心。我不知道那样做对不对。贸然行动的话，很可能会给朱雀古国带来亡国之危。然而听着女儿的话，老国王却没在意那么多，还特意为她打了一剂强心针。若你真的想做，那就去做吧。为父姓，只要神火不灭，朱雀就不会亡。而在两人谈完话后，玉儿很快便只身来到了青龙古国使
数步远送。你是在羞辱我吗？这时听着大皇子愤怒的话，玉儿直接来了个反将军，表示事实好像是你一直在羞辱我，甚至羞辱整个朱雀古国吧。表面上说的很好，要以不死药为聘礼和我成亲，婚期却定在了三年后。可我父王还能撑到那天吗？你手下天天折辱我朱雀子民，你有管过吗？如果你只是想试探我的底线，那我现在就告诉你，这就是我的底线。这时被羞辱砸脸的大皇子竟不怒反笑，挺硬气啊，有了后台就是不一样了呀。听说日前有位白衣公子闯入了你的寝宫，而后又大摇大摆地从正门离开，应该是你的小情人吧？如此的你不过是变成了另一个人的玩物了，用身体交换不死药自甘下贱，确实没资格入我们青龙古国的国门。这时就在两人对峙间，隐身在暗处的君逍遥听着二人对话差点笑出了声，随即果然在他期待目光下，玉儿殿下便开始了反击。原来我只是觉得你有点斯文败类，现在却发自内心的感觉你很可怜，一个只能靠臆想和侮辱来挽回自己可怜的自尊，作为一个男人不是应该很可悲吗？话音刚落，只见气急败坏的大皇子向后蓄力剑，下一秒直接大手一挥，对着玉儿殿下的胸口就是一掌，强大的力道足足让玉儿向后飞行了数米，这才停了下来。而当大皇子看到玉儿选择不反抗，内心便已经开始后悔。紧接着伴随君逍遥看戏的目光下，只见一道露出邪笑的身影便映入了众人的眼中，是朱雀古国最受尊敬的圣女公主殿下，却卸下所有防备，正面承受了男人的全力一击。可那明显承受后会让自己内脏粉碎的力道，却被女孩周身散发出的火焰全部吸收。我受你这一掌，两国的情分就此结清，这里已经不欢迎你了，请你离开大皇子殿下。话音刚落，愤怒的大皇子大吼出拜玉儿名字的同时，手中灵力闪烁，便对着拜玉儿再次打去。当玉儿做出防御姿态，正准备迎接攻击时，伴着一道爆炸声传出，烟雾散去，令两人震惊的一幕便发生了。只见大皇子的攻击竟然被单手挡住。我喜欢你的回答，你说服我了。此话一出，顿时惹得玉儿殿下兴奋不已。然而大皇子却一脸问号，只是询问着你是谁。我就是你口中玉儿的小情人，惊不惊喜，意不意外？他喵的，你们这对狗男女，苍龙破天拳！不好意思，我现在看到龙族就有点兴奋。这时随着君逍遥一记截龙手正面击中了大皇子，痛苦的嚎叫声瞬间传遍了整座后宫。大家都没想到堂堂青龙古国大皇子竟会被一招秒杀，毫无还手之力。震惊之余，拜玉儿急忙把头转向身旁，询问君玲珑公子现在是什么修为。萧晨也算是四象古国名声显赫的天骄，竟如此轻易被击败。公子目前是神乔境后期，是超出你们俩整整两个大境界，而且公子今年只有十岁，虽然他看上去挺大只的，但事实就是如此。画面转到战场中央，面对着如此强大的敌人，萧晨将外套抛向空中的同时，周身雷光不断闪烁，气息竟在短短几秒间开始暴增，龙气加深，看来你有点机缘在身了。而听着君逍遥戏谑的言语，让萧晨更加怒上加怒，挥出绝学青龙天作印，就要君逍遥给他跪下，凭你也配让我跪下？说完手掌瞬间金光汇聚，下一秒在真龙困天术被喊出来的同时，便看到了金龙以呼呼拉响，完爆了萧晨的攻击，并直接对着他本体袭来，随即根本由不得萧晨做出任何反应，金龙攻击便以迅雷之势正面攻中，你深坑住就弱者，
双目空洞，丧失最终性命。击败他的金龙在脑海中一声：“男人这才后知后觉，面前之人是他一辈子都不可逾越的鸿沟。”可看着君逍遥蔑视的眼神，一代青龙古国大皇子最后的执念被彻底激发。然而君逍遥看到萧晨还想殊死一搏，眼神微眯，皱了皱眉间。下一秒，手掌向下挥舞的一刹那，无数道剑影便以摧枯拉朽之势来到了萧晨身前。手指微曲，就要将其当场射杀，却被玉儿殿下大叫阻止了攻击。这一幕不仅惹得君逍遥极为不爽，就连萧晨也感到不可思议。那门拜玉儿难道是要救他？ 不好意思，我打断一下，他要是死在朱雀皇宫，可能会有点麻烦。能扔出去再打吗？话音刚落，在萧晨的怒骂声传出的同时，却逗得君逍遥笑出了声，随即只见君逍遥手掌内灵光突然闪烁，紧接着萧晨便被禁锢提到了半空中。反观萧晨，即使认出了此招乃是隔空射物，但他却还是无能为力，只能沦为鱼肉。这时，只见君逍遥手掌突然紧握，向后扯力的瞬间，一道青色龙魂便被他从萧晨体内拽了出来。这就是你引以为傲的龙气吗？黄州君家君逍遥，记住这个名字。 欢迎你随时来找我复仇。说完，拳风便向着远处大力挥舞，一代青龙古国大皇子就这样像被扔垃圾一样甩飞了出去。见此情形，皇女拜玉儿脸都要绿了。直到听说了萧晨没被弄死，只是被废了经脉，沦为废人，这才松了口气。说完，君逍遥便把龙魂再次提取了出，突然将其推入进了拜玉儿身体中。青龙行木，你行火，以木生火，这龙气能助你突破真灵境，你收下吧。 听到这里，拜玉儿本想磕头道谢，不料却被君逍遥阻止，表示先别急着谢我，待我去见你父亲之后再谢也不迟。说完，便在拜玉儿欣喜雀跃的引领下，向着皇宫内院走去。号称国服第一神医，如今却眉头紧锁，给国王下达了死亡诏书。原来国主身患不治之症，即便是华佗在世，也必将回天乏术。这时，伴着一道急促的脚步声传来，皇女拜玉儿竟真的将国王唯一生的希望带了过来。 国主拖着油尽灯枯的身躯，起身咳嗽几下后，这才看清了玉儿殿下身后那道身影模样。听着玉儿的介绍，来人正是君家的神子君逍遥。而国主怎么也没想到，来救他的会是前段时间硬抗幽龙至尊的君家零号序列。所以他根本不敢有任何怠慢，拖着病体就要向君逍遥请安行。不料却被君逍遥婉言回绝：“国主不必如此，省去那些繁文缛节，贵国皇女通过了我的考验，所以我会信守承诺，赠予阁下一株不死药。”这时看着在整个荒古仙域都找不出几株的麒麟不死药。 君逍遥一出手便是四株，直接让国主再次刷新了自己对荒古世家的底蕴认知。但君逍遥却把丑话说在了前头，表示如果国主接受了不死药，那么从此以后朱雀古国便将臣服于我君逍遥，成为我个人的附属。听到这里，国主明显对君逍遥说的话震惊了一下，随即脑海中快速旋转，最后目光看到了皇女拜玉儿点头的举动后，便毫不犹豫地双膝跪地，向着君逍遥行跪拜大礼。 至此，在神子君逍遥走出宗门后，第一个属于他自己的附属国就这样宣布归位了。他尊赐骨凄凉惨淡，画面的另一端，刚被君逍遥击败的青龙古国大皇子，走在大街上正接受着百姓们嘲讽和谩骂，每一句都像刀子一样扎在他的心上，以至于走到了荒郊野外，他终于没能控制住内心的冲动，对着面前的大树开始无差别打击，肆意的宣泄着情绪，直到大树被轰得倒在了地上。羞愤的哭声刚要传出，这时脑海中一道声音突然出现：“我青龙古国的后人都如你这般没有志气吗？” 这时，脑海中一道声音突然出现：“我青龙古国的后人都如你这般没有志气吗？”这时就在萧晨四处张望寻找声音来源时，位于脖子上的项链突然发出耀眼光芒，紧接着一股强大的气息便席卷了大地，待到气息散去，一道长有龙角的巍峨身影便映入了眼帘。怎么，后人已经将老夫遗忘了吗？一代青龙古国大皇子竟被一个老头当街训斥。然而，当他看清来人长相后，却不怒反笑，原来项链中出现的人正是家里庭院中央摆放的雕像本尊。青龙古国的开国老祖青龙上人认出祖先后，萧晨紧忙附身行礼，随即听着老祖对他刚刚举动的不满话语，一时间头写上涌的他进口出狂言，反过来质问老祖：“您可是半只脚踏入至尊的强者？”看到君逍遥如此放肆，您为何不出手将其当场镇杀呢？听到这里，青龙老祖虽然内心不满，但还是对着面前这
浩序列的身份就不是我们青龙古国可以招惹。就在不久前，君家老祖刚出手斩杀了和我同境界的幽龙至尊，君家代代都出疯子，若是听了你的话对他出手，不出半日青龙古国就会被君家夷为平地。这时看着一脸颓废的萧晨，老祖微微一笑，称赞萧晨乃是青龙古国的气运之子，老夫自然不会袖手旁观，青天化龙不破不立，老夫今日便把青龙化天诀传授给你，只要将其修炼大成，君逍遥今日给你的羞辱你一定可以百倍奉还。数月后，画面来到朱雀皇宫内院，看着面前正盘坐修炼的君逍遥，拜玉儿忍不住发出惊叹，感慨神子短短数月境界就已经来到了神桥境大圆满，这修炼速度还真是让人叹息嫉妒。然而君玲珑却没这么想，可能只有他才知道这种修炼速度对于君逍遥已经算是慢了，恐怕大部分时间都是浪费在陆仙剑诀上。不久后，伴着君逍遥双眼微睁，君玲珑便开始步入正题。刚刚收到君家传信，是仗剑公子寄来的消息。话音刚落，只见君逍遥的脑海中先是一堆问号缓慢掠过，紧接着一个长有浓黑眉毛的身影便出现在了脑海中，而看着君逍遥点了下头，君玲珑这才敢将密令打开查看。
神子静起，南元道州意象显露有至尊气息弥漫。若无意外，当为元天至尊秘藏出世，特此告知。仗剑敬赏，听得信中那过分尊敬的语气，让君逍遥不禁感到一阵困惑。直到听了君玲珑的解释，可能是因为蓝青雅的事，君仗剑才领了君逍遥一份人情，这才恍然大悟。那么既然这样，族兄的好意我便收下了。说完，又把目光看向拜玉儿，询问其父亲状况。回公子，父王吃了不死药后，身体已无大碍。 现在正借助着不死药的药效尝试突破圣境，听到这里，君逍遥也没强迫拜玉儿一起跟随他去南元道州，只是嘱咐了玉儿，他走以后若有事，随时传信给玲珑。我君逍遥的人是绝对不允许被别人欺负的。这里是三千道州昆州，又被称为地狱评级流寇横行，妖兽掠天的一气之地。少年初登，这片荒芜之地，漫天飞兽吹响的衣角，目光扫视的一瞬间，突然开始聚焦，手臂向后蓄力间，一股蓝色能量自手掌部快速汇聚，下一秒，青天丝龙手五个字便被削成海龙。 待到落地之时，妖兽已被一分为二，升级全无。不错，能在短短数月就将青天化龙诀修炼到第四重，修为更是提升到了神桥境中期。不愧是我青龙古国的国运之子。听到夸赞，萧晨本想表达谦逊拜谢老祖馈赠，不料却被一阵马蹄声突然打断。嘿嘿，美人往哪跑？在昆州范围内，还没有人能摆脱我们魔狼道的追击。此刻不远处，萧晨已然也听到了盗贼的自爆名号，并且经过老祖判断，他们的头领实力已经达到了归一境。 而这一境界正是突破神桥境后的下一个大境界，不明白此人已有如此实力，为何作风？让萧晨对着头领露出了鄙视的神情。但在场的所有人可能都想不到，劫匪此刻追逐的美人，如果不是无法动用修为，他们的人头或许早已分家。美人，你还是老实跟我回家吧。话音刚落，一道身影从天而降，笔直的落在了头领的正前方。这突如其来的一幕，让在场的所有人都为之一惊。然而，当萧晨露出那副乳臭未干的面容之后，这才惹得劫匪们开始哈哈大笑。 哪里来的毛头小子，敢管我们魔狼帮的事？识相的赶紧滚，否则！然而还没等头领话说完，萧晨的拳头已然来到了他面前，根本没看清萧晨是什么时候动手的，那头领便被一拳轰飞倒在地上，不知死活。见状，剩下的匪徒本想群起而攻之，而随着青天化龙诀的再次施展，仅仅是一个照面，周身5米开外便已失衡，便也气息全无。一套动作下来，萧晨这才注意到了身后之人。 可他也没想到自己随手打抱不平就得。薄纱之后藏着的竟是一张世间罕见的绝世容颜。英雄救美本想一走了之，却被藏在身体中的老祖一语惊醒，听说了此女竟然可以瞒得过至尊强者的探查，身上必有重宝护体，身份肯定尊贵。因此萧晨便立刻修正了态度，并邀请女孩剩下的路一起同行，以保护她的安全。因为萧晨刚刚才继承了老祖的绝世神通，一路上遇到妖兽根本用不上女孩动手，这也让女孩慢慢接受了这个意外遇到的朋友。夜晚时分，寂静无声，只有一丝丝火焰燃烧的声响围绕在两人身边，伴随着萧晨把刚烤好的鸡腿递给了女孩，头纱摘下，当女孩露出真容的一瞬间，那一抹火光映衬着的绝世容颜不禁让萧晨脸色骤然变红。这尴尬一幕也惹得女孩捂嘴偷笑。
里，萧晨表面上还在劝武明月消消气，实则内心早就乐开了花，暗自窃喜，这下有了盘舞神朝的长公主相助，君逍遥，我看你还能得意多久。另外一边，只见君逍遥一个喷嚏突然打了出来，他喵的是谁在暗地里骂我，真是服了。这时伴着君玲珑的小口微开，可堪九龙玉女的飞车之外，一座庞大宏伟的岛屿便映入了眼，四只神鹿齐鸣，狂风骤起，君家的先遣部队已经做好了迎接准备，脚步轻抬，君逍遥缓慢走下了轿内，君家子弟拜见神子。这时君逍遥显然也认出了为首之人就是和他曾有些过节的君家第十序列君仗景，但他却像似不记得两人的恩怨一样，让几人伏笔多累，都是君家子弟不要太过生活。见此情形，君仗见的眼泪都快下来了，趁着热乎劲紧忙开始了介绍，此人乃是道极天宗的老道人。话音刚落，听着老道的恭维之词，君逍遥也明白了此人的身份定然是在道极天宗宗主之上，随即也不敢怠慢，连忙回了礼。老道早已为神子安排好了住所，这边请。颜值不仅让60岁大叔都嫉妒，恨自己不是女儿身，否则定要给他生猴子，还让一群美女为他心脏骤停，心生爱意，逃课也要看他一眼。他就是被地球人称为君妖子的君家神子君逍遥，但此时他却没有心情理会身后那些声音。从君仗剑的口中得知，这次君家前来探查天元至尊秘藏的还有君万劫，而那被称为君家第五序列拥有雷劫战体的族兄，也正是对君逍遥零号序列身份最反对的人。与此同时，在道极天宗的一间客房内，君万劫正盘膝打坐运行功法，只见其周身雷光闪烁，却伤不了他分毫。就在雷影即将炸裂的一瞬间，双眼突然睁开，
原来是君万杰的追随者黑土前来汇报情报，而听说了君逍遥也来到了道济天宗，君万杰忍不住开始吐槽起了君仗剑天勾恶心，见状黑土连忙附和着表示一个初出茅庐的小子怎能和大人能相比，没有谁生来变里阴高高在上，看着吧，我会向君家证明一切。另外一边位于洪州的祖龙朝内，只见一道娇小身影正向着一处悬崖边走去，再来到边缘的一刹那，一道庞大巍峨的龙影便突然自水中迸发而出，然而小女孩见到青龙不仅没害怕，反而异常欣喜，原来小女孩正是苍龙古皇之后龙女宫碧池。 面前的青龙就是他的老祖，此次将龙碧池叫来的目的就是要他前去天元至尊秘藏夺回族内丢失的远古龙骨，并且还特意嘱咐了一定要注意君逍遥。然而龙碧池听到这里却丝毫没把君逍遥放在眼里，惹得老祖不免发出一声叹息。刚要出言训斥，可龙碧池根本没给老祖机会，行礼告别后便转身离开了原地。画面转到另一边，同样因为老祖的灵魂附身存在，青龙古国大皇子萧晨也得知了天元至尊秘藏的消息，夺取远古龙骨自然也成了他目前最重要的任务。随即他便没有犹豫。 在和明月公主告别之后，便径直地朝着道极天宗飞去。就在其上飞鸟的一刻，又突然回头叫住了明月，终有一日我会亲自去盘武神朝娶你。我萧晨说话算数，绝不食言。说完便潇洒转身，向着远处疾驰而去。可武明月听完后，面色微红，间又忍不住发出一声叹息。这小子胡说什么呢？我们之间终究是不可能的。他一天到现在已经打了500个哈欠。 等待秘境开启，让他不敢入睡，连茶叶都要喝光。百无聊赖之际，幸得侍女提醒，还茅塞顿开。公子不是要学琴吗？正巧此次雪皇大人也在，不如向他讨教一下。听到这里，君逍遥紧忙将目光转向了族妹君雪皇身上。见状，雪皇也表达了自己的确精通些琴艺，但相比于仙武琴宗的娇女们，还是不值得一提的。话音刚落，没想到那平时高高在上的君家神，竟直接来到了雪皇身边，露出一副讨好腻人的神情来，以至于让众人都忍不住开始幻想：难道神子平时是个逗逼，只有战斗的时候才会正经起来？ 然而君玲珑却早就对此习以为常，当下只是把目光停留在了桌子上即将被喝光的茶水上。不久后，画面来到街上一家茶馆内，面对着店家对客户异常热情的销售态度，在即将把他家的茶叶夸上天时，君玲珑直接拿出了一沓纸钱让他赶紧闭上了嘴。可就在这时，茶叶竟被一只大手突然按了下来。抱歉，这万年份的清新灵茶我要。 说完，那人本以为君玲珑会因此恼火，甚至忍不住对他出手，却没想到换来的竟是一张极其平淡的脸。老板，能告诉我还有哪里卖这种万年灵茶吗？这条街的灵茶我全都要了。听到这里，君玲珑是真的忍不住，直接对着来人鞠了一躬。那架势就像参加葬礼一般，因为他已经从来人身上看到了一位似曾相识的故人影子。如此挑衅君家贵女，你是不想活了吗？话音刚落，只见来人目光转移间，下一秒直接闪现跃到了5米开外。但君仗剑也没去追他，只是提醒君玲珑，此人乃是君万杰的追随者黑土。 是故意针对你的，你难道看不出来吗？此时黑土显然也认出了来人乃是君家第十序列君仗剑，随即便忍不住开始嘲讽：“听说你因为那个女人被君逍遥揍了一顿，如今沦为了他的舔狗，看这样应该是真的了。”哈哈，说完反观君仗剑，只是轻轻的叹了口气，脚步轻一尖，还没等黑土做出防御姿势，等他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晚了。锋利的剑刃落在脖子上，让黑土明白了自己和君家第十序列的差距到底有多大。而就在君仗剑即将挥舞宝剑时，一股无形威压突然将他全部笼罩，使其动弹不得。你好歹也是君家第十序列，如今却像条狗一样对君玲珑摇尾巴。如此自甘堕落，不如趁早卸下序列身份，你看如何？听着君万杰挑衅的话，让君仗剑忍不住对着天空咆哮：“你到底想做什么？”化音刚落，只见君万杰突然露
庭之力让君仗剑内心震撼。仅是一招雷公秘法，威力竟如此恐怖如斯。但同为君家序列，君仗剑还是顶着压力看向上方，呵斥君万劫，你想同时操戈吗？然而换来的却是一句警告，回去告诉君逍遥，让他以后做事低调点。话音刚落，就连君万劫手下黑土也过来凑起了热闹，告诉你们家神子，我家大人才是君家新一代的顶梁柱。说完两人便消失在了原地。见状君仗剑这才松了口气，听着君玲珑的询问，回头看向君玲珑时，刹那间自己的心仿佛都要碎了。我挨揍的时候，这女人居然还在给神子买茶。可想归想，他还是把剑收回了鞘，表示自己没什么事，只是身体还有点麻罢。而听着君玲珑问自己要不要将此事告诉神子时，想到君逍遥断不会善罢甘休，君仗剑还是建议两人不要声张，秘藏开启在即，还是不要内斗的好。不久后，就在两人回到住所前，屋内突然传出异响，极其难听的声音让两人在原地驻足了许久。直到君仗剑忍不住问君玲珑可知这是何音，君玲珑猜测可能是神子在练琴。打开房门后证明了，果然还是玲珑了解君逍遥。而见到两人回来，君逍遥本想炫耀自己的琴艺已经初见成效，下一秒眼神微凝间，还没等两人做出解释，来到君仗剑身前，直接抓住了他的手臂。
你和谁打架了？君逍遥问出此话，并非空穴来风，因为以他的实力，见到君仗剑回来时，便看出了他体内的雷霆之力已经渗透进了经脉。如果不立刻处理，定会造成不可挽回的内伤。随即，君逍遥也没犹豫，只是让君仗剑把牙关咬紧。紧接着，一股磅礴之力瞬间涌入到了体内，伴随着残余的雷霆之力被慢慢驱逐。君仗剑这才明白，如果不是神子自己，可能就看不到明天的太阳。不久后，随着君逍遥用灵气将君仗剑的经脉全部疏通，还没等君仗剑磕头致谢，便再次传来了君逍遥的问话。 我最后再问你一次，想好了再回答，是谁伤了你？女子同时在另外一边君万杰的住所内，此刻小弟黑土还在捧臭脚表露忠心，可就在君万杰自认君逍遥要是稍微有点脑，就会选择在密藏开启之后找他时，伴随着一股恐怖威压突然降临，君万杰眉头紧蹙间，直接带着黑土冲破窗户，向着屋外逃去。只见屋外一道庞大的金色手掌已然到达了住所上空，下一秒直接以飞扑拉雪之势将整座楼宇全部碾碎。我这人啊，从来不计隔夜仇，如果有人得罪了我，我都会当场打回去哦。 IT手下仆人讨要说，却被对方用稍作惩戒为由，而且还反过来嘲讽男孩没风度，不配神子之称。不曾想神子听了，仅是微微一笑，紧接着就在电光火石间，根本来不及做出任何反应，君逍遥的手便已按在了君万杰的仆人黑土脸上，下一秒顶劲爆发，直接向着地面大力砸去。恐怖威压瞬间笼罩整片天地。而让君万杰更为震怒的还是君逍遥接下来说出的：“放心，我只是稍作惩戒，没杀他，想必以族兄的风度，肯定不会怪罪的事。” 话音刚落，只见君万杰周身已然雷光闪出，下一秒直接使出绝学八荒惊雷掌，对着君逍遥正面轰去，却没想到君逍遥仅仅是将胳膊缓慢抬起，两人手掌接触的一刹那，一股摧枯拉朽之力瞬间传出，直接将君万杰正面轰飞了出去。这时身后黑土的咆哮声突然传出，黑雾弥漫间，竟想用献祭的邪术对付君逍遥。然而事实就是还没等他有所行动，随着君逍遥的眼神转移到黑土身上。 刹那间，一道金色能量链条直接贯穿了黑土身体，随即在君逍遥喊出“地狱熔炉”四个字后，一股不可抗拒的吸扯力便瞬间将黑土吸进了脑气中。这下也将回过神来的君万杰彻底激怒。此刻雷电仿佛如他的兵器一般随意调动，我修至尊法身具雷劫战体，当替天行法掌控万道雷劫、芭雷禁卷、轰雷神。可即便面对如此雷霆一击，却只换来了君逍遥一句逆来。 万道金剑汇聚，转眼间便形成了一道金色巨轮。随着君逍遥默念出真龙困天术五个字后，大手一挥，双方攻击正面相撞。只见君万杰的瞳孔瞬间怒睁，自己引以为傲的绝世功法就这样被残忍碾压，承受攻击的君万杰倒向地面，生死不明。蝼蚁啊，是什么给你的自信来惹怒我？君刚刚经历一场旷世大战，战败的屈辱感让他饮恨羞怒，又是不可抵抗的一脚踢在了自己身上。 直到感受自己如同垃圾一般可以被人随意丢弃，这一刻才终于明白眼前之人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存在。而且他今年才只有10岁，战斗的声响很快便引起了各方势力的注意，有人甚至已经开始猜测是君家内斗搞出来的动静。见状，君仗剑紧忙向着神子传音，表示为了不让君家被嘲笑，还请速战速决，抓紧撤离。手掌微举，轻轻探出，堂堂君家序列高手就这样被耻辱的拎起了脑袋。没那个金刚钻就别揽瓷器活，你我本是同族理应同仇，敌忾共进退。 奈何你小肚鸡肠，还愿意装逼？现在我给你两个选择：臣服于我，做我的奴隶，或者死。你选吧。听到这里，君万杰本想起身保住自尊，不料君逍遥仅仅是将威压略微释放，一句跪下传出，无形中的气势便已冲破了君万杰内心的屏障。随着君逍遥三秒钟的考虑时间命令下来，无数道画面不自觉地开始在君万杰的脑海中闪过。直到一个小女孩的身影突然出现，一声哥哥让他直接控制住了内心的冲动。君万杰愿臣服公子，此生此世万死不辞。见此情形，君逍遥也没有任何废话。 手中灵光突然乍现，径直地朝着君万杰脑门按了上去。而伴随着奴音缓慢成型，也预示着现在只需要君逍遥一个念头就可以将其镇杀。此刻的君万杰也终于放下了自尊，表示自己在下界还有个妹妹。当初他曾承诺妹妹一定会带她回到仙域，然而上界的九天仙域和下界的十方大陆之间的壁垒可能是普通人一辈子都无法跨越的鸿沟。可让众人没想到的是，君逍遥仅仅用了一个以后可以帮助他的承诺，竟把君万杰感动得痛哭流涕。仙域君家内斗爆发，种种传言瞬间弥漫而开。 就连奴仆侍女都看不下去。然而君玲珑想说的却并不是君逍遥内斗的事，而是当着一样在之前曾被君逍遥收服的君仗剑面前，劝诫神子以后再遇到挑战的事不要再高举轻放。这个世界强者为尊，怜悯别人就是在给自己埋坑。无论是刚刚战败的君万杰，或者是之前的蓝青雅事件，都给世人传达了一个信息，那就是君家神子是个仁慈的人，即便招惹了也不会被杀，甚至运气好还可以获得庇佑。因此以后来找事的人只怕会越来越多，我也不是什么人都收啊。那个黑小子不是被干掉了吗？ 听完君逍遥的回答，君玲珑还想出言劝解，突然又被神子一句给你讲个故事吧，噎了回去。从前有个少年，自幼无父无母，被算命瞎子收养，孤苦无依。有一次，他曾因为救助溺水儿童，反被埋怨自己就是推人入水的凶手，还让人打了一顿。可就在男孩觉得委屈时，算命先生却又问他，如果再次遇到这样的事，还会伸出援手？得到的回答竟还是肯定的。如果那儿童再自己看不到的地方被撞死或者再次溺水，自己肯定会拍手叫好。
但要是发生眼前，他还是不会袖手旁观，如此才会心安。在算命瞎子口中能顺从自己内心的行动而自由活动，便被人们称为逍遥。终有一日，你会因此受到上天眷顾，从而站上世界巅峰。听到这里，当君玲珑询问：“你该不会说这个孩子是你吧？”君逍遥又用言语搪塞了过去，表示即便我杀了曾挑衅我的己，在这大争之事也不会让那些天骄胆怯。我留他们一命不是因为我仁慈，而是这样做令我很爽。 我明逍遥若做什么事都要考虑别人的感受，还算什么逍遥？神子的意气化顿时让君玲珑茅塞顿开。而就在主仆几人聊天时，位于不远处的高塔内，一名男子正眺望远方。君逍遥三个字缓慢的从口中流出：天仙域，三足鼎立，坐拥十大序列，代代人才辈出的君家，拥有先天道胎元灵道体的无数顶级天才将家，剑魔转世同辈无人出其左右的叶孤城叶家，此刻名冠天下的玉三家，却沦为了人们谈论的笑柄。 原因就是因为刚刚才发生在南天城的君家内斗，而说起了玉三家，大家都不由得将目光锁定在了姬玄身上，表示姬家想当年也曾位列玉三家之一，对内斗之事该作何感想？换来的却是姬玄微微一笑，搪塞而开。姬玄温文儒雅的性格让众人不免发出叹息，想当年您也是击败过君家序列的人，没想到如今不仅没有骄傲，反而更加谦逊，真不愧被称为圣灵书院的小圣人。 听完大家的追捧，姬玄表面上笑嘻嘻，实则内心早已把他们当成了蠢货。和君逍遥争锋明显不是他的目的，此行进入天元秘藏内，如果能得到那样东西，他就能站上年轻一代的巅峰。到那时还何须在意什么玉三家？与此同时，一道风起，气从天而降，惹来大荒森林无数妖兽围观，就连玉三家为首的各个势力长老也被惊动，来到了现场。 大家很快便看出了这次天元秘藏似乎有些不对劲，里面散发出的黑气和异域的黑暗物质竟大致相同。话音刚落，便惹来了青龙长老的嘲讽：“扬言你们君家要是怕了黑当个缩头乌龟就好。”以这青皮泥鳅是想不纳黑皮泥鳅的后尘吗？君家长老的这句话显然已经触碰到了青龙长老的逆鳞。刚想动手，幸好江家长老出言阻止，这才就此作罢，表示现在的问题不是别的，是这次历练是否还要继续下去。当然要继续，如果遇到点困难就退缩，那以后地路开启，这些天骄就也不必参加了。 而此时看着不远处那股阴暗宏伟的能量链条，君逍遥几人已经坐不住。这时，一道光柱突然自城中射向了空中，成型之后映入眼帘的竟是一面镜子，而这面镜子正是君家的古圣冰棺天镜，用来让君家长老们观看君家弟子在秘藏内的东西。伴着观天镜出现，众位各方势力的长老投影也出现在了天空中，表示天元秘藏已经开启，不朽道统封天锁地老一辈修士不得入内。此次秘藏凶险万分，实力弱者为保性命因识趣离开。现在我宣布，天元秘藏正式开启。 话音刚落，伴着君逍遥一句出发，麾下四大护卫应声而动，然后君逍遥的一句话更是振奋了大家的心：“你们给我听好了，这次就让这荒天仙域的所有人来真正见识见识我们君家年轻一代的实力吧！”遵命，将家祭出法器灵团，展示大家族底蕴领先姿态，势不可挡。 被撞飞的散修们只能选择从头抵挡，想要一起出手来击败江家灵船的攻势。这时，只见人群中一个白衣少年突然脱颖而出，飞掠江家灵船上空，这才停下了脚步，精准落在了船的甲板上沿。而随着君逍遥抬起头的一刹那，一道话语也同时传进了众人耳中：“哟，这不是小姨吗？需要帮忙吗？”目光所及之处，还没等江胜一做出答复，只见君逍遥已经回头看向了君玲珑，收到指令的玲珑也没有任何犹豫。 跳下船之后，一路上披荆斩棘，将一众臭鱼烂虾全部击退泥巴。见状，君逍遥这才满意的露出了笑容。但江胜一的注意力却丝毫没放在君玲珑身上。君家第十序列君仗剑，第七序列君血皇，第五序列君万劫。看到这里，让小姨江胜一也不免发出叹息。十岁宴上出席的三位序列竟都跟随在他身边，看来我这外甥已经大势出城了呀！话音刚落，只见前方战场突然一变，紧接着被轰飞的君玲珑便映入了众人眼中。直到玲珑稳住了身形，捂着右臂的伤口，这才发现。 刚刚对他发出攻击的竟然是鬼面人熊，而且看那架势，鬼面人熊已经进入了狂暴状态。此刻的他修为已然堪比一个神桥境大后期的人类实力。这时，君玲珑也听到了后方君逍遥发出“打不过我，随时来救你”传音，让君玲珑面色一黑，直接拒绝了逍遥的好意。整顿衣衫，起脸容再次奔着鬼面人熊冲去。眼看着鬼熊举起猎爪，发出雷霆之怒，大力朝着前方拍去。只见君玲珑利用身法避其锋芒来到了鬼熊身后。 手掌微屈，又骤然紧握，下一秒直接对着鬼面人熊就是一拳。剧烈的爆炸声瞬间响彻了整片天地，烟雾散去，只留下了鬼熊的尸体躺在地上。这雷霆一击不免惹得在场众人发出惊叹。听说此女仅仅是君家神子的侍女而已，这玉三家之首的实力如此恐怖如斯吗？而话音之外，不乏有明眼人也看到了其他强者的身影，同样以一击之力击败了挡路妖兽，正式被称为姬家的小圣人姬雪。手指偏移，再转到另外一处战场，一个身穿斗笠遮盖面容之人。 也是稍一用力便击退了白饭妖兽，但不同的是，大家都不认识发出攻击的人是谁，唯独君逍遥察觉到了一丝熟悉的气息，微微一笑：“有熟人来了呀！天元至尊秘境，这下该热闹了。”
手擎天召唤冥神手，呵呼啦手瞬秒太古凶兽，装逼之事让众多粉丝眼前一亮。可等了一周，就让我们看一套连招。就算是小白，我也要发牢骚了。就在刚刚，听着军逍遥说他看到了熟人，军仗剑急忙开始捧臭脚，表示他也同样看到了熟人，便是和他有过一战的小圣人姬雪。那一战以姬雪胜出告终。至此，这小子就开始到处扬言自己战胜了军家序列，真是可恶。然而就在两人对话间，位于飞船的下方，萧晨目光紧紧地锁定在军逍遥身上，嘴里念叨了一句随即略微偏了偏头。 在其身后不远处，一个头戴白纱帽的女子赫然出现在了他眼中。那一副翠绿色的眼睛，目露凶芒，更是让他坚定了信心。几个时辰后，飞船停留在了一处巨大裂缝正上方。按照江胜一的推断，此次天元至尊秘藏应该就在裂缝之内。而随着飞船缓慢开始顺着裂缝下降，一股股异变后的黑雾竟自动压制住了众人的气息。看着大家正运功抵御，唯独军逍遥自己一脸问候。后来听着江胜一解释才对，原来是因为军逍遥身怀荒古圣体，至阳至刚邪祟不侵，所以才会没有任何问题。 这时，伴着飞船逐渐接近裂缝深处，那一股股异变黑雾突然开始躁动。紧接着，在军仗剑拿出宝剑的一刹那，黑雾散去，一道巨大的怪兽身影便直愣愣地朝着飞船袭来。江家护卫们很快认出了怪物身份，乃是堪比归一境实力的太古一种恶魔猿。而同时，随着恶魔猿的出现，也同样吸引了秘境外的各个家族开始交头接耳。你们军家的神子怕是要有麻烦。 话音刚落，没想到换来的却是军家长老的微微一笑。与此同时，秘境内军仗剑和军雪皇已经动起了手，对着恶魔猿纷纷使出了必杀技。可由于境界相差太多，恶魔猿仅仅是用力挥出一掌，便将两人一同轰飞商退。眼看着恶魔猿就是不想让飞船靠近秘境，没办法，军逍遥只能选择了出手。伴随着一道道金色光芒开始汇聚，成型的一瞬间便突然自军逍遥手中迸发而出，目标直指恶魔猿的脑袋。 接触的一刹那，瞬间爆炸。然而就在众人以为战斗结束时，军逍遥却突然命令大家后退。紧接着，众人便看到了烟雾散去，浑身开始散发暗红气息的恶魔猿目露凶光，下一秒在其头角处暗红能量骤然汇聚，逼向龙的一刹那，攻击直奔逍遥而来。可即便是面对如此猛烈的攻击，也仅仅是让军逍遥抬起了一个胳膊。 神像镇狱剑，凝神守护。话音刚落，只见一道金色凝神赫然出现在了空中，挡住了攻击。震慑住恶魔猿的同时，军逍遥的身影已经瞬移到了恶魔猿斜上方。随着一句人王印脱口而出，当恶魔猿看到金色光芒的时候，想逃已经晚了。神风铸就太古凶兽坟墓，一击之力彰显仙域军家威名，令众多天才望洋兴叹的不是别人，正是身怀荒古圣体。 仙域域三家之首军家神子军逍遥，此刻出现在身后的气息让逍遥倍感熟悉，所以在承认了自己就是军逍遥后，又反过来问起了女孩你又是何人，祖龙朝苍龙族龙碧池。此话一出，便惹得军逍遥一阵无语，表示你父母跟你有仇吗？是多么讨厌你才会给你起这个名字？这时还没等龙碧池做出回应，一道惊雷突然从天而降，带到烟雾散去，和龙碧池同样是太古遗种的九头狮子便出现在了视野。 可他刚一出现，就扬言要让军逍遥做自己追随者，惹得两人都是一脸问号无语凝噎。紧接着，一阵狂风又骤然袭来，下一秒，一道嘲讽声便由吞天雀脱口而出：“人族有什么资格当我们的追随者？能成为餐桌上的食物已经是他们的荣幸了。”然而，军逍遥听到他说的话，根本没打算搭理，只是偏过头问龙碧池：“你们太古兽族蠢货这么多吗？”显然，吞天雀也听到了军逍遥的嘲讽，怒骂一声，直接释放出了黑灵剑雨冲着逍遥袭来。反观逍遥背后，恶魔之翼呼之欲出。 在剑雨即将近身时，翅膀开始快速旋转，将来犯攻击全部挡下。吞天雀的全力一击就这样被轻描淡写的化解了开。而相比于吞天气的震惊，九头狮子显然也没见过他吃瘪的样子，便抓住机会开始落井下石。这时，身后的飞船上一道传音也进入了逍遥耳中：“逍遥，你不要胡来！九头狮子乃是九灵元圣之后，吞天雀一族喜欢吃人肉都是出了名的。你单独对上他们太危险，千万不要意气用事。”可小姨关心的话却仅仅是让军逍遥微微一笑，大声回应江胜一：“不用紧张，两头畜生焉能？” 翻天，话音刚落，这下也彻底激怒了吞天雀，气势全开施展出流星火雨，再次向着逍遥席卷而来。然而目光所及，军逍遥的身影已经消失不见。待到他反应过来时，背后一黑，根本没时间做出抵抗，一记手刀下去，只留下了一张冷漠恐怖的脸。可一颗被割断的吞天雀头颅，此刻场面突然陷入一阵静谧中。直到吞天雀的脑袋落在了九头狮子身前，一道话语这才从九头狮子口中传了出来。这特喵的就是传说中的秒杀吗？古兽人族曾对天起誓永不为奴。 但不出意外的还是出了意外。十岁神童当面验证了那句老话，在绝对强大的实力面前都是弟弟。就在刚刚，太古遗种九头狮子亲眼目睹了军逍遥击杀吞天雀的雷霆手，神子展现出的实力让他忍不住冷汗直流。然而就在军逍遥转头面向他，要让九头狮子做自己的坐骑时，只见九头狮子像四倍触碰逆鳞一般，二话不说，长吸了一口气，直接对着军逍遥吼去。 狮吼功强大的气势不仅让逍遥感到意外，就连身旁看热闹的众人也被牵连，感叹着这根本就不是神桥境该有的战斗，利爪变红蓄力，直奔军逍遥而去。要战便战，九头狮子绝不为奴。话音刚落，伴着一记重拳挥出，军逍遥侧身灵巧躲避，下一秒又是一拳再次轰向了逍遥的脑袋。
此刻一旁观战的龙帝池突然道出了九头狮子暴怒的原因。原来九头狮子一族祖先曾被大帝度化成为了坐骑，所以他们才将坐骑二字当作耻辱刻在心里。很显然君逍遥已经触碰了九头狮子的逆鳞，此时九头狮子周身开始散发层层火焰，见状神子也笑了笑汇聚灵力，双方神通一触即发，正面对轰，接触的一刹那两股能量交汇间，剧烈的爆炸声瞬间传出，直到逍遥被轰飞了数米这才安静下来。眼看着烟雾中那道身影缓慢走出，九个头颅同时闪现而出，就要对着神子使出致命一击，只见君逍遥沉声默念了一句兵法诀，下一秒无数道剑雨便分别将九个头颅层层包围，一字斩命令脱口而出，就看见电光火石间战斗已然结束，只留下了一具倒在地上满身伤痕的九头狮子身躯。脚步声再次传出，此刻九头狮子也终于明白面前之人的实力根本不是他可以对抗的。我再问你一遍，你可愿当我坐骑？话音刚落，不料逍遥听到的回复竟是一个管子。还没等他反应过来，一句管饭马便传了出来，随即只见君逍遥大手一挥，怒喝出声，五菜一汤保证你顿顿有肉。至此一代太古一种九头狮子就这样被驯服，惹得船上笑声频频发出，我这小外甥还真有两下子，是闻名太古的荒兽九头狮子，如今却给一个十岁少年当了坐骑，惹得同为太古遗种的小龙女大肆嘲讽，换来的竟是神子一句不服就干，龙昊天就是我杀的，现在你可以来报仇了。龙帝池听完君逍遥的话却不以为然，表示看自己的毛发颜色就知道和他根本不是一脉，但在龙族他还有一个妖孽哥哥，如果你想打架我可以帮你们约一下。君逍遥听完本不打算理会，转身一走了之，又被龙帝池的言语挑衅停下了脚。怎么，我说错了吗？传说中的君家神子其实和在场那些像狗一样为夺宝物相互厮杀的蠢货本质上其实也没什么两样，太让我失望了。面对挑衅，君逍遥也没有急着动手，只是将目光落在了龙碧池身上，眼神缓慢变得阴沉，刚发出一声邪笑，突然又被不远处的尖叫声打断了情绪。快看，那是至尊秘藏的入口，他终于开启。见状君逍遥只能笑了一下，放弃了杀戮念头。系统签到任务没有任何提醒，显然是需要进入秘藏内签到才能。随即便紧忙叫来了族兄族姐和江家小姨，集合成了临时战队，向着秘藏大门走去。路过龙壁池时，君逍遥甚至都没多看他一眼，因为在他的心里，此人已经死了一半。此刻各方势力蜂拥而至，目标只有一个，就是抢先进入秘藏。望着人脑袋打成狗脑袋的混乱场面，一个大胆想法突然闪现在龙壁池的脑海中。湛蓝色秀发无风自动，一把长剑掏出的一刹那，天空中只见一道亮光骤然乍现。下一秒爆炸声瞬间响彻了整片天地，待到烟雾散去，只见龙碧池站在秘藏大门处笑起，今日客满，诸位请回。话音刚落，便看见大门上方石壁露出道道裂痕，爆炸碎裂成了无数块巨石，直接将秘藏大门堵了个严严实实。此情此景逗得秘藏外各大家族的长老们都笑出了声，但同时又纷纷开始担忧，因为他们都清楚地知道此次秘藏到底有多凶险。画面来到秘藏通道内，最先进入大门的先头部队在闻到了一阵特殊气味后，一些人竟突然开始面部涨红，双眼布满血丝，全身开始散发黑气，邪教出声，那架势犹如丧尸一般直奔大部队而来。如入侵丧尸爆发，曾经的同门此刻都变成了仇家，手足相残一个接一个的被传染，恐慌的情绪让大家绝望发出最后的哀嚎。这时数道金光骤然乍现，一个十岁神童竟仅用了一只手就将邪物全部抹杀，没错，他不是别人，正是逼王君家神子君逍遥。劫后余生，众人为了捡条命纷纷喝彩，然而看到君逍遥呆若木鸡的神情后，又整齐划一的全部闭上了嘴。我说你们实力不够就别进一计来送死，难道你们是把这里当春游地点吗？话音刚落，看着大家惊恐的神色，让君逍遥不免想到了进入遗迹前龙碧池说的话，君家神子你和他们本质上没有区别。随即逍遥也就选择了妥协，一句滚开指令发出，人群立刻分散，形成了一条通道供君逍遥行走。这齐刷刷的一幕不禁让君逍遥心中暗自窃喜，感慨当坏人的感觉果真是爽翻天啊。没过多久，在通道的尽头，一个庞大无比的地宫便出现在了眼前，看样子在他们没来之前，这里已经经历过一场残忍厮杀。感受着每个洞口熟悉的气息，君逍遥探查后便发现是萧晨和姬玄分别进入了各自通道，偏过头看向君仗剑，表示曾和你有过节的姬玄往那边去。话还没说完，只见君仗剑已经动身向着通道冲去，而为了保险起见，逍遥又嘱咐君雪萌让他跟在君仗剑身后，有情况立刻传音。紧接着目光又落在君万杰身上，你和玲珑的任务就是去这个通道追个人，玲珑认识那个臭小子。还没等君玲珑发出疑惑声音，君逍遥一句给你的好姐妹整点礼物回去，就让君玲珑明白了神子用意所在。而当众人都走后，就只剩下一男一女一狮子留在了那。可虽然君逍遥和江圣依是亲属关系，但双方久不见面，孤男寡女共处一室，场面便陷入了尴尬中。幸好君逍遥大大咧咧，没有多想，扬言要带着小姨随便到处走走，这才缓解了气。与此同时，位于遗迹的另一边，单独行动的龙碧池在走进一处洞穴后，点亮火把，还没走多远，一道大笑声便传进了耳中。这就是传说中的至尊祖龙，我萧晨要发达了。而伴随着龙碧池视线向声音方向，目光的尽头，一具庞大龙骨赫然出现在了视野中。下一秒，一个极度嫌弃的表情便浮现在了龙碧池脸。是令所有龙族子孙都垂涎欲滴的祖龙骸骨，它不仅可以让后人脱胎换骨继承血脉，
而且就连普通人得到他都能跃龙门，成为盖世强者。虽然萧晨领先所有人第一个找到了祖龙海骨，但紧随而来的祖龙朝龙女却还是发出了警告，表示自己进入秘藏的任务就是将祖先请回族内。不管阁下有何图谋，还请速速离开。可萧晨显然不会轻易放弃这泼天的父母。扬言你这小姑娘太过霸道，未免太过把萧某放在眼里了吧？萧晨的话惹得龙碧池一脸问号，随即也不想再做多余解释，因为良言难劝该死的鬼。 索性直接爆发出了恐怖威压，目标直奔萧晨而去。而萧晨显然已经提前做好了战斗准备，纵身一跃，顺身到龙女身前就是一拳。不料换来的竟是龙碧池微微一笑，而就是这轻描淡写的一剑回应，却将萧晨轰飞了数米，这才停下。见此情形，附着在萧晨体内的老祖紧忙发出提醒，表示这小妮子修为在你之上，必须速战速决，否则定会生变。而感受着萧晨体内突然爆发出的熟悉气息，龙碧池正若有所思，睁大了双眼。萧晨一记苍龙破天拳便已经轰了过来。 单手硬抗，接住攻击。我苍龙族的青天化龙诀你是从哪里学到的？这功法，眼看萧晨根本没打算理会自己的问题，即将使出青龙撕天手的一刹那，利用技能后摇剑吸一脚命中萧晨下颚，倒飞而出数米之后，萧晨这才强行稳住了身形。龙碧池的强大让萧晨已经准备要破釜沉舟，使出秘法。就在这时，意外发生了，无数道金色能量链条从天而降，目标直指龙碧池命门。 龙女利用身法躲过攻击，发现脸上已被击伤留下了鲜血。待到烟雾散去，脚步声传出的同时，令萧晨惊喜的身影便出现在了视野中。明月，你怎么来了？听着萧晨问话，明月尴尬的只能选择隐藏真实想法，谎称自己听说至尊秘藏现世，所以才来凑凑热闹。但此刻龙碧池心里却明白的，能把自己弄伤，说明此女已经到达了神桥境后期，甚至更高。喂，那个女孩离开吧，这里的东西不是你能够染指。 听完明月的话，龙碧池直接乐，伤口竟然迅速愈合的同时，突然露出了狰狞。我家老祖的遗骨我不能染指，留给你们糟践。还真是不要脸了。是地位尊贵的公主殿下，如今却被一个小屁孩喷得无言以对，只因心爱之人苦寻的至尊龙骨，正是女孩先祖遗留在秘藏内的骸骨。眼看着明月公主一时语塞，停滞不前，萧晨紧忙自身后大吼出声：“天元至尊秘藏内的宝物都是有能者居之，你祖龙朝想要独吞未免也心也太大了吧。”说完，看了看明月似乎又回到了自己阵营。萧晨目光偏移，再次看向龙碧池，表示其他四具远古龙骨自己可以不要，但至尊龙骨事关他日后的修炼，所以定会置在秘密。说完，又来到明月身边，让他不用出手。扬言男子汉大丈夫就应该靠自己的实力来争取机缘。 此话一出，顿时让面纱内的明月脸颊骤然变红。然而突如其来的一脚却直接打断了两人的理论。废话真多呀！你最好靠的是自己的力量，别让我瞧不起。落地急刹稳住身形后，不讲武德四个字刚从萧晨口中说出，根本来不及做出防御，龙碧池的身影已经出现在了萧晨身前。见状，明月只能选择再次出手，无数道金色能量链条瞬间迸发而出，旋转成罗击散了全部攻击。明月这才发现，龙碧池使用的武器竟然是炼金，用阻碍神识的面纱遮住面孔，想必是不想暴露身份吧。 你是谁？我不敢兴趣。但你若是要趟这浑水，你就是我的。这时，只见萧晨突然从身后偷袭出手，不讲武德，在其身上被展现的淋漓尽致。萧晨大喝，让明月不要被花言巧语轻易迷惑，挥出右手攻击，使龙碧池后退，让出了一个身位。左手光芒聚集气息，层层环绕，绝学青龙式瞬间迸发，直奔龙碧池而去。只听“哗”的一声，萧晨双眼怒睁，就看见龙碧池竟然穿过了攻击，闪身来到身前，按着萧晨脑袋，力量爆发间，大力向地面砸去。 烟雾消散，看着面前龙碧池蔑视一切的目光，这一瞬间的感觉直击了萧晨的痛。脑海中浮现的画面正是自己败给君逍遥的那一刹，无形怒吼自体内不断回响，蓝色巨能环亮起，将龙碧池弹开，融化的萧晨头发无风自动就要准备拼死一搏。幸好明月及时出声将其制止，让他不要动怒，表示自己有办法拖住龙碧池，利用这段时间拿走龙骨就可以避免两败俱伤。 话音刚落，只见明月周身金光浮现，下一秒直接亮出法宝捆金绳，将龙碧池禁锢在了原地。然而让龙碧池更震惊的却是被捆缚后，发现自己竟然无法调用灵力。明月见状，对着萧晨大吼，让他抓住机会夺取至尊龙骨。可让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萧晨竟选择忽略了龙骨，直接一掌瞬间洞穿了龙碧池的胸膛，理由就是一旦放他离开，自己定会被祖龙朝追杀到，杜绝后患，杀人灭息，这才是仙域该有的法则。 七岁公主殿下为爱转身勇闯至尊秘藏，祭出法宝困住敌人，只为给心上人留出抢夺龙骨的时间。不料男人却被性欺意选择了偷袭，为了永绝后患，竟利用龙女被困，想要了他的命。一口鲜血狂喷而出，萧晨手起刀落，直接贯穿了龙碧池的胸膛。这肮脏又卑劣的手段，让明月公主愣在了原地。之前的种种好印象和眼下萧晨表现出的一切产生了鲜明的对比。这时，由于明月心生恻隐之心导致困精神开始松动，龙碧池紧忙抓住机会震开束缚的同时，对着萧晨就是一拳。 眼看着龙碧池心脏被刺穿了，还能有所下落。萧晨闪身，瞬间来到龙碧池身前，就要割断他的脑袋。不曾想，濒死之际，龙碧池竟突然笑了起来。那一刻，闪回脑海中浮现的正是龙碧池的儿时玩伴。你整天好吃懒做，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你修行倒是很努力，不还是打不过我吗？听着龙碧池的话，气得龙傲天牙齿痒痒，但打不过却是真的，只能用言语反驳。
警告龙碧池早晚会因为这张嘴丧命。龙碧池听完也没在意他的话，只是轻声询问着他每天拼命修炼到底是为了什么。为什么？当然是为了站在这个时代的巅峰，成为大帝。听完龙傲天的话，让龙碧池感到一阵无语，心想这个连自己都打不过的臭小子竟还在做着成为大帝的美梦。千百年来有多少人为了这个目标每天都在挥舞着刀剑夺取他人性命，而这显然是龙碧池最不能理解。这时当龙傲天反过来询问起龙碧池修炼的理由，答案差点惊掉了下巴。我修炼的目的就是要环游世界。讲到此处，龙碧池的双眼瞬间明亮了起来，那坚定的向往和信念顿时让龙傲天看入了神脸颊骤然变红，随即紧忙岔开话题表示，有如此理想就更要努力修炼，否则长大后要是遇到能要你命的人，我看你到时候怎么办。听到这里，只见龙碧池突然微微一笑，而他给出的答案正是在临死前他也会狠狠地咬下对方一块肉。人影消失，一只蓝色巨龙凭空乍现，突如其来的反击直接令萧晨一口鲜血喷出而出。回过神来急忙迅速凝聚灵力，使出青龙降魔，再次和龙碧池正面对轰，双方攻击炸开，纷纷落向了地面。眼看着萧晨气息萎靡，似有重伤迹象，龙碧池竟然又开始了嘴贱，嘲讽萧晨不论你偷学多少子龙朝功夫，都不可能真正化成真龙，只配当个爬虫。这下也彻底激怒了萧晨，手中灵力疯狂闪烁，就要向龙碧池发出终极一击。而当明月察觉到了不对劲后，立刻大声提醒萧晨快后退，他要自爆龙元了。然而就在两人即将同归于尽的一刹，一道惊雷冲天而降，直接将两人轰退，分割了战场。来人正是奉君逍遥之命前来复仇的君家序列君万级。我说这也太可惜了吧，马上都要分出胜负了，你为何要在这时不出手？因为我看不惯，如果你君玲珑有意见，尽可以向神府汇报就是。你这里分割战场，彰显霸气本色。看清本源，正是仙域君家前来助我。明月公主认出君家子弟的同时，君玲珑却丝毫没有在意，只是看向了身旁的巨龙。何必呢？就算自爆龙源有那个大小姐护着，你也未必能伤了那个臭小子分毫，但至少能毁掉这些龙。说完，龙碧池目光偏移，落在了雷电身影上。听闻此人乃是君家第五序列君万劫之后，巨龙消散，幻化成了人形模样，小嘴微张。怎么？难道君家也对我家老祖的骨头感兴趣？我们是来找对面那个臭小子。此话一出，顿时惹得明月公主咬紧牙关，暗自咒骂萧晨：“你到底有多少的仇家？”可龙碧池却突然笑出了声，表示这至尊龙骨蕴含我苍龙一脉的先天道法，更是拥有祖龙血脉，就算君家神子来了，也不舍得放手。你俩在这装什么不在乎？谁告诉你不在乎？至尊龙骨乃是不可多得的至宝，我当然心动，但我君家向来堂堂正正，不屑于趁人之危，况且君家迟早会杀进祖龙朝，届时你祖龙朝的一切都会是我君家的，何必在这种地方用下作手段针对你一个小姑娘丢人现眼。听着君万劫指桑骂槐，萧晨已经气得牙齿痒痒，反观龙碧池却露出了解脱笑容，直接瘫坐在了地上，表示龙骨你们可以拿走，但可不可以答应我一个条件，给那个臭小子狠狠来一巴掌就行。话音刚落，只见君万劫脚步挪动间，下一秒瞬间以迅雷之势对着萧晨就是一巴掌，速度之快根本没给萧晨反应时间，就被掀翻在了地上。明月公主见势不妙，急忙出手制止，并质问你们君家到底想做什么。而这个问题显然已经超出了君万劫的理解范畴，只能回头看向了一脸无语的君玲珑。那小子在朱雀古国求亲不成，冤枉神子通奸，被神子打了一顿，就是这么简单。听到这里，君万劫也无语了，心中怒骂萧晨这个傻缺，他知道神子今年才只有10岁吗？这时看着明月公主对君家的话开始半信半疑，萧晨急忙出言阻止了交谈，手中灵光乍现，挥舞着青龙撕天爪直奔君万劫而去。可显然君万劫的实力要更胜一筹，面对攻击君万劫只是邪魅一笑，下一秒直接使出了八荒禁绝天雷戟，雷电之力骤然爆发，将萧晨全部笼罩，痛苦的嚎叫声瞬间传遍了整座洞穴。眼看着萧晨危在旦夕，明月公主手指微屈，光芒浮现，紧接着向后蓄力，向前突然发力，数道能量链条直奔君万劫而去。这是盘舞神朝的混元散神。然而认出明月公主身份后，君万劫不仅没后退，反而大笑出声，下一秒直接使出了八荒惊雷掌，选择和明月正面对轰。待到烟雾散去，明月来到了萧晨身旁，此刻他也明白对手强大，留在这里只能坐以待毙。然而当他刚想趁机带着萧晨逃离，君玲珑的身影便突然出现在了眼前。不行啊，公主殿下，都说过了，我们是来找这小子的，没听清楚话。紧接着伴随玲珑一掌轰出，带有薄纱的帽子落地，声音便传了出来。妖子逼王课堂开课了，孩子咳嗽老不好，多半是恋爱脑。这世上一旦如果有女修长出恋爱脑，不论你修为多高深，身份多高贵，多半你也是废了。有这么恐怖吗？当然恐怖，因为一旦患上此病，世界就只剩下了一个人，而这个让你倾心付出全部的人，很有可能只是把你当成了一个跳往更高处的跳板。所以如果遇到了恋爱脑，没惹到你就尽量躲远点，尊重并祝福他们。如果惹到了你，必须揍他一顿下手，一定要狠一点，直到揍醒他为止。
金光肆意飘散，贝齿咬着红唇，君玲珑百思不得其解。明月公主面对自己的攻击，不仅选择了正面硬抗，而且还把萧晨甩到了安全的地方。难道这一切都是神子口中的那个绝症吗？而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君玲珑再次汇聚灵力，直奔萧晨而去。眼看着明月公主又要准备出手阻拦，不曾想君玲珑醉翁之意不在酒，来到萧晨身前的瞬间，突然改变了攻击方向，一脚直接踢中了明月公主的腹部。此刻倒飞而出的明月，很显然已经因为关心乱了阵脚，连君玲珑的虚招实招都看不出来。我说姐妹，你眼睛没问题吧？你还真看上这小子了。而面对君玲珑的调侃，明月面色一红，刚想辩解，来自萧晨的呐喊声突然传出，明月闪开，青龙阵魔笑。眼看着萧晨偷袭发出致命一击，君玲珑自认此招他肯定挡不住，便向后挪了一步。紧接着数道雷电从天而降，军帐见拦住攻击的同时，还不忘埋汰萧晨一句，你是真喜欢玩偷袭啊。话音刚落，脚下地面骤然崩裂，雷光闪烁，身影瞬间来到萧晨面前，按住了他的脑袋，拖向高空，向着地面大力砸去。眼瞅着萧晨受伤，惹得明月公主尖叫出声，君玲珑连忙在旁边开始煽风点火，看你出招的方式应该是盘舞神朝的贵女，难怪这小子会上敢子巴结。住口，休要继续侮辱萧晨，他对我的好绝非因为我的身份，我们的感情不是你这种思想肮脏的人可以评论的。此话一出，顿时惹得君玲珑一脸问号，可喵的，这世上还真的有这种恋爱脑啊？还本是身份尊贵的公主殿下，如今却被一个侍女当众打了屁股，而且还录了像。原来打他屁股的不是别人，正是连公主的父皇乃至整个盘舞神朝都惹不起的存在，仙域君家神子君逍遥的贴身丫鬟。就在刚刚，君玲珑正对着明月公主苦口婆心开始劝说，公主你说萧晨不是因为你的身份才对你好，那你可知他得罪的人是谁？没错，他惹的人就是我家公子君家神子君逍遥，所以仅凭他一个青龙古国皇子的身份，就算穷极一生也无法触摸到公子的背影。但如果可以拿身为不朽王朝的盘舞神朝作为跳板，想必追上公子背影的几率会大大提升吧。说到这里，只见君玲珑突然伸出手掐住了明月的脸颊，邪魅一笑，如果你无法帮他对付我家公子，你说他会不会也骂你是劈腿的贱人，然后到处编排你呢？话音刚落，一旁的萧晨显然已经忍不住，发出怒吼的同时利用传音，就要请求体内的老祖现身替他杀了所有人。这时只见青龙老祖先是抬起头看向了秘境上，随即祖龙朝长老震怒的神情便出现在了眼前，因此老祖只能叹了口气，表示那些世家长老们正通过观天镜注视着这里的一切，若非你执意要杀那龙女，我本是可以带你离开，但现在只能听天由命。这时还没等萧晨反应过来，君万杰突然闪身来到他身前，一把抓起了头发就要动手，而听到明月公主的喊叫，雷光闪烁间直接天降惊雷劈在了明月身上，说话注意点小姑娘，公子或有慈悲心，可我君万杰却不是怜香惜玉之人，你盘舞神朝确定要与我君家为敌吗？此刻君万杰的话显然是击中了明月的内心，因为他清楚的知道面对身为仙域域三家之首的君家，就连他父皇见了恐怕大气都不敢闯一下，如今自己又能怎么样呢？然而这时一直若有所思的君玲珑却给了他一条生路，因为玲珑想到了神子的荒古圣体，要想觉醒第二一些，就必须得去一趟盘舞神朝的盘舞云彩里。随即就看见君玲珑大力拍了下巴掌，哎呀，万杰公子不要动怒，这本是神子的私人恩怨，和盘舞神朝其实是没有关联。这莫名其妙的话让君万杰懵逼的一刹，君玲珑看向明月公主，紧忙又跟了一句，如果公主你非要救萧晨也不是不可以，就要看身为盘舞神朝贵女的你是否愿意屈尊降贵。话音刚落，萧晨突然怒吼出声，让明月别管他，赶紧逃。换来的却是君万杰的雷霆一击，扑通一下直接倒在地上晕了过去。此刻明月公主心里也明白，这样下去他们两个谁都逃不掉，所以便咬了咬牙选择了妥协。见此情形，君玲珑的脸在这一刻仿佛都要开花了一般，笑出了声。紧接着拿出刘影珠交给君万杰，便来到了明月公主身前，表示其实也不需要公主殿下做什么，只是配合自己一下就好。说完便将明月放倒在了自己腿上，深吸了一口气，手掌由上到下挥舞间，竟然公开大力向着公主的屁股抽打下去，而且这一切还都被君万杰拿着的刘影珠记录了下来。此刻在君万杰对君玲珑内心产生恐惧的一刹，就连秘境外的长老们都忍不住笑出了声，还是他们年轻人玩的花呀，哈哈。因重伤一觉醒来，发现自己已经被带到了秘境之外，之前的凄惨战斗被女孩一笔带过，可男人不知道的是，救出他竟是以女孩的尊严为代价才能活命。想到刚刚君玲珑拿录像威胁他的嘴脸，明月公主看着萧晨面色缓慢红润间，紧忙调整情绪，表示接下来的路自己无法继续留在你身边了，因为他的守护人来了，如果不是守护人出手，等待萧晨的结果就或许是被祖龙朝擒回折磨。说到这里，明月公主又道出了一个重磅消息，那就是等他回到盘舞神朝后，他父皇就会招到天下为长公主征婚挑选驸马。话音刚落，只见萧晨抬起头，露出了从未有过的坚定目光，明月你放心，届时我会前去打败所有对手，堂堂正正的迎娶你。画面一转，此刻身为远古神兽的九头狮子正一脸嫌弃的看着前方，只见君逍遥在一堆破烂中突然找出了一个瓷瓶，那架势就像没见过世面的穷小子一般大叫出手。反观身旁的江胜，一开始模仿起了大人模样，让九头狮子不要见怪，毕竟小孩子爱玩嘛。可他却丝毫没留意自己已经为九头狮子编了九个发型。这时一道道脚步声突然传来，君逍遥闻声回眸的一刹那，一道令他感兴趣的身影便映入了眼。
紧接着，故作生气的耸了耸肩，质问两人为什么把这个嘴强王者带回来。随后经过了一番解释，这才明白事情缘由。看着储物袋里面的四具龙骨和一具至尊龙骨，这天大的机缘不禁让君逍遥联想起来：这萧晨不会真是什么退婚流男主？可他那怂样子，怎么也不可能和隔壁萧炎相提并论。君万杰看着一直沉思不语的君逍遥，还以为他在生气，便急忙表示他只是不想把龙碧池扔在那里等死。如果神子要责罚君万杰，一定悉听尊便。话音刚落，君逍遥突然灵光一闪。 戏谑地看着君万杰飞问他是不是相中了龙碧池，惹得君万杰敢怒不敢言，只能连连摇头表示否认。收回笑容，君逍遥起身，目光停留在了龙碧池身上。此刻的龙碧池因心脏受创，已经命在旦夕，一条金线引起他注意的同时，听说龙碧池正是因为此物才被活捉封住了修为，竟直接一把扯下装进了自己的储物袋中。而作为交换首长一等，一颗龙之心突然出现在手中，而君玲珑显然也马上认出了心脏的出处，那正是因挑战君逍遥落败，又被君家老祖命令神子亲自剜出来的龙之心。 此后看见的东西竟然会是这样，他是阴人而异，所以呈现在龙碧池眼前的那一片花海，伴着翠玲玲的铃声响起，正是从出现在他梦里无数回的画面。在如此宁静和谐的氛围里，甚至连奈何桥都显得格外亲切。看着掉落在手中那一片冥界之剑，龙碧池显然也明白了自己可能真的死。跨过奈何桥便可重获新生，只是令他没想到的是，人人恐惧的黄泉路竟会是如此的美轮美奂。而就在龙碧池用心体会美景，正享受着这一刻的安静，一道白光突然冲着他袭来。 人影与白光分离间，令他目瞪口呆的一幕便发生了。因为袭击他的人不是别人，正是已经去世的儿时玩伴龙傲天。所以说，如果刚才还对黄泉路有所误解，那么在见到龙傲天这一刻，他终于相信自己肯定已经身亡。这时，只见龙傲天单手抬起，用了一招小时候的招式，再次将龙碧池拍在了地上。我说你这倒霉孩子，现在还没看出来我俩的区别吗？你还没到时间来这里，回去吧，去做你想做的那些事，别再浪费青春了。说完，还没等龙碧池反应过来， 随着龙傲天的身影慢慢变得虚幻，再次睁开双眼时，苍龙族长老的身影便出现在了眼前。见到龙碧池真的起死回生，苍龙长老先是大笑了一声，随后又紧忙正经起来，抬头看向前方，表示君家救命之恩来日苍龙族定会奉还。可让他没想到的是，换来的回复竟是一句“你也配”。而生气归生气，想着毕竟是君家救下了龙女，便也没在意，只是将龙碧池拉了起来，告知了他昏迷期间到底发生了什么。听完苍龙长老的叙述后，龙碧池立马双手抱拳，本想对着君玲珑写。 君玲珑耸了耸肩，紧忙打断了他的动作：“救你的人不是我，我只是奉命把你送出来而已。但如今你却不能再像从前那样修炼，毕竟那不是你自己的心脏。然而在外人看来，他今后可能就会是个废物。但只有龙碧池心里最清楚，成了废人游历世界大好山河才真的是他最想要的归宿。”画面转到天元秘藏深处，机旋费尽千辛万苦，终于来到了最终之地。只见他熟练的触摸了一下机关，下一秒便被传送进去，消失在了人。 还身为仙域君家第十序列，如今竟被一普通世家子弟一招击退，只因秘境中人人苦恼的毒物，却唯独伤不了他分毫。原来他自带圣人王手骨，论天赋实力，即使在众多参与至尊秘藏的天才中，也可足以傲视群雄。就在刚刚被誉为圣灵院小圣人的积雪，凭借着书院教给他的至尊令牌，轻而易举地便穿过了机关，来到天元至尊秘藏深处。正研究着墙壁上的诡异符文，突然察觉到了一丝危险气息，转头看向身后，眼神微眯出言喝道。 后面的朋友，你跟随姬某一路，到现在是还不打算现身吗？话音刚落，伴着数道毒雾链条席卷开，黑暗中缓慢走出的那道身影，正是君家第十序列君万杰。认出来人后，姬玄这才松了口气，表示自己本不想与君家为敌，但你暗中在身后跟随在下想伺机夺宝未免也太不耻。可君万杰却压根没把他的话放在心上，此刻他心心念念的只有拔出宝刀要一雪前耻，所以姬玄还没来得及做出反应，君万杰便已挥刀向他砍。姬玄被迫只能选择还击，手中光芒闪烁间直逼君万杰下来。 待到君万杰躲避开攻击，又沉吟出声。我说哥们，你是真搞不清楚状况了。在秘藏里到处充满着毒物，即便是你也要用出三层功力才可抵抗。而拥有圣人王手骨的我，却可以完全隔绝毒物侵蚀。所以你在这里根本没有任何胜算。我本不愿得罪君家，你走吧，我不杀你。没想到此话一出，反而激怒了君万杰，开始不顾一切奋力出击，惹得姬玄也忍不住内心升起一丝愤怒。王道之拳怒喝出声，带着剧烈的能量波动直奔君万杰而去。 双方攻击正面对碰，爆炸声瞬间传遍了整座至尊秘藏。而相比于犹如舞痴开始邪笑出声的君万杰，此刻姬玄却心头一紧，咬牙暗骂了一声，因为他看见了身前被炸碎的诡异符文后面，竟然爬出了像似丧尸一般的恐怖怪物。眼看着怪物径直朝着自己走来，君万杰却根本没再怕，转身来到怪物身前，对着脑袋就是一刀。待到烟雾散去。 君万杰感受着手臂传来的阵痛，这才震惊发现，面对他的权力一击，那怪物竟然毫发畏缩。反观怪物受到攻击后，手臂缓慢扬起剑，以雷霆之势对着君万杰就是一记力挡挥击，剧烈的疼痛让君万杰一口鲜血狂喷而出，身体不受控制的撞向墙壁方才停了下来。这时，身旁的姬玄看向怪物，开始沉思，想来这邪物似乎不会主动攻击闯入者，随即便放下狠话，转身向着秘藏深处走去。加油啊，君兄！如果你能在这怪物的手里活下去，我姬玄便答应再和你比试一场生死不论。
是神童以一敌一百彰显英雄本色，致命丧尸从出处穷捍卫领地不稳。军帐见还以为最后一头丧尸已经被他解决，可仅仅是这一刻的放松警惕，换来的却是背后一阵凉风袭来，根本坐不出任何防御死亡的气息被瞬间放大。然而那两头丧尸竟突然停下了动作，僵立在原地。伴随着一头头冰雕出现，视野中的那道窈窕身影正是精通冰雪之力。同为军家序列军帐见的祖解军雪皇，而面对着军帐见惊讶的目光，军雪皇先是询问了一下他的身体状况如何，随后又表示之所以会出现在此，正是神子的未雨绸缪，并且他已经用御剪传音通知了军逍遥。而在公子来到这里之前，这里的麻烦还需要我们顶住。 画面转到天元至尊令便有了反应，将小姨的令牌一起拿出，手掌接触结界的一刹那，几人便消失在了原地，唯独留下了没有令牌的九头狮子暗自骂道：“当几人再次睁开双眼时，就被面前的震撼一幕惊呆了。只见一座硕大宏伟的石碑赫然出现在眼前，位于外敌八百儿郎克死他乡，无心碑之剑其尸骨愿后人尽知。”看着石碑上的描述，军逍遥这才恍然大悟，想来不远处正和军帐见他们交手，应该就是被天元至尊埋葬在此的八百勇士。 然而此刻军帐剑和军雪皇面对的情况不容乐观，因为即便是两人可以击败丧尸，但却奈何不了一直持续不断数量倍增的丧尸攻击，而专门用来逃跑的大魔衣伏在秘境深处也失去了作用，所以两人只能选择继续战斗，希望可以撑到神子赶来相救。这时，一道金光骤然乍现，瞬间将双方战场分离而开。来人正是军家零号序列神子军逍遥，你们都给我住手！暂且退下这里，就交给我来应付。 都退后！我要开始装逼了。军妖子手中浮现三面小旗，洒向地面的一刹那，一道光圈瞬间扩散，将几人重重包裹。感受体内灵力复苏，军雪皇这才后知后觉。此阵应该是可以隔绝气息，又能恢复灵力的三才锁灵阵。这时，江家圣女也出现在了两人身后，手中闪烁着暖洋洋的光芒，放在军帐剑头上便开始为他疗伤。反观军帐剑面色凝重的看向前方，目光所至正是在丧尸群中不断游走的军逍遥。 看出军帐剑一脸疑惑，江圣依这才小口微张，表示你们进来的时候没注意到门口的石碑吗？上面描述的这些丧尸其实都是天元至尊的袍子。为了抵御外敌而死的意识，而逍遥此刻显然是在观察他们身上的魂魄是否还被囚禁在身上。而事实果然如他所料，没过多久，军逍遥就探查出了他们的魂魄还被囚禁在这些腐蚀的身体。但即使几百年都不得安息，他们也不愿主动伤人，也正是因此，军帐剑才能活下来。说完，神子就要向军帐剑借剑一用，只是让众人没想到的是，拿到剑的一刹那。 军逍遥竟然直接对着自己的手砍了下去，惹得雪皇和仗剑就要上前查看，却因军万劫的一句话停下了脚步。别着急，好好看看这个让我们区分追随的到底是个怎样的。话音刚落，只见军逍遥手臂向下挥舞间，鲜血洒向地面的同时，竟然形成了火焰，开始燃烧。荒古圣体至钢之阳万邪不侵，来吧将士们，我来当你们的对手。听着军逍遥的话，丧尸们似乎仍不愿出手伤人，但因为意志不住体内的邪气，只能跟随本能跃向空中准备群起而攻之。而这正是军逍遥想要看到的，烈焰之剑夹杂着猛烈气息，骤然挥响。 荒古圣体，滴血为炎，烈焰席卷，瞬间将所有丧尸全部包裹。紧接着就看丧尸的躯体开始不断碎裂，下一秒竟直接爆裂消散在了原地。目光向上偏移，众人这才惊奇的发现，军逍遥一剑之威竟把所有将士们的灵魂解救。看着飞升去往虚无的灵魂体们，让逍遥忍不住发出感叹。慷慨一世后人自当心怀敬重。说完，便在灵魂体的注视下，附身行礼屈尊恭送。身后的几人见状也紧忙低下了头。然而大家没料到的是，为首的灵魂体似乎确认了什么异样。 并没有着急飞升，而是落向了地面。紧接着，便在军逍遥的震惊中，一把宝剑就被灵魂体拿了出来，而宝剑正是天元至尊留给有缘人的传承。当军逍遥手握宝剑的一刹那，久违的系统声音终于再次响起：“恭喜宿主成功签到天元至尊秘藏，获得五星奖励元皇道剑。”黄道剑号称是和君家路仙剑诀并存的五大神诀之一，其本质却是一剑为矛，以群星之力于虚空中锻造的秩序神链，其印记烙于石海神宫之中。这便是天元至尊留给后人的最后传承。漫天星魂，星火相传，我军逍遥在此立誓，此生绝不负元皇道剑威名。而在军逍遥接受传承的同时，秘境外已经乱成了一团。原来是因为意欲睹物隔绝了观天境的关子，以至于守护在秘境内的最深处。鸡犬跨过了艰难险阻，终于抵达了天元至尊秘藏最大机缘之地。可就
这时，军帐剑便映入了姬玄眼中。之前好像有人大言不惭说我们活下来就和我比一场。这次可不要再逃了。姬玄，此话一出，顿时惹得姬玄一阵叹息无语。不想因此得罪军家的他，只能再次声明：都说了在秘境中你打不过，为何非要死缠烂打呢？
没想到话音刚落，伴着君逍遥的身影出现，一道笑声也传了出来。姬兄，你不必担心，我稍微用了点手段，现在仗剑族兄已经不会被毒物影响。不知姬兄可否兑现承诺，和我族兄再战一场？然而听完君逍遥的话，姬雪却忍不住开始嘲讽：怎么，难道我不答应这场比试，你们君家还要群起而攻之吗？这话逗得君逍遥笑容更甚，扬言人人都知道你人称圣人王，全是以一块圣人王手骨引以为傲，而我身怀的却是至尊骨。若我想对你动手，你认为你还能活着走出这里？姬玄也明白君逍遥所言非虚，因此也只能隐忍不发，洒脱的大笑了一下，紧接着目光突然汇聚，手掌凝聚出光芒的同时，群力爆发，瞬间将君仗剑弹开。既然如此，仗剑兄请指教，早该如此，磨磨唧唧的算什么男人？话音刚落，两人攻击骤然交汇，姬玄手掌向后蓄力，圣人手骨力量爆发，对着君仗剑就是一拳。反观君仗剑躲过攻击，也不甘示弱，一剑反击挥出，一击之力甚至将大地都劈成了两半。姬玄见状也明白了，与其和君仗剑纠缠不休，不如一招定胜负。随即意念涌动间，周身开始扩散金黄色灵力波动，咒语念完，一招灭生拳直奔君仗剑的面门而去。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君仗剑不仅没躲，反而选择了正面硬扛。因为此刻在君仗剑心中，这一刻他已经等了好久，既是比武生死由命，过不了这一招，我宁愿被剪成碎片。死亡剑诀第30，一化开天。先撼你，一化开天，冲破云霄，掀翻桎梏，全力一击，只为击败命中宿敌。然而这看似无敌的一者，伴着身前宝塔晃动，锁链碎裂的一刹那，君仗剑被震得倒飞而出，气息萎靡间看向目标，才发现他的致命一击只是刺穿了姬玄的肩膀。反观姬玄，甚至连大气都没喘一下，目光如炬看向君仗剑，询问他还打吗？前所未有的挫败感让君仗剑不免发出一声长叹。看到君逍遥落于身旁，他本想向神子告罪自己辜负了期望，不料却被君逍遥突然打断：姬兄，可否问一句，你身后的那座塔里到底有什么？上面的铁锁从刚才就一直在崩断，是不是不太妙啊？话音刚落，姬玄面色骤然紧绷，他怎么会不知道那可是天元至尊为自己设下的81道墙？就凭刚刚两人仅是神桥境的对碰，怎么可能对铁锁造成破坏？而且向着自己而来的这些诡异能量链条又是什么？然而此刻根本容不得他多想，剑客之间锁链已尽数断裂，一股极其恐怖的威压瞬间降临。见状，君逍遥紧忙拖着君仗剑逃离原地，大叫着让所有人后退的同时，一道人影浮现在视野盲区，君逍遥便已知晓那最终 boss 他终于来了。随着那道身影缓慢露出真容，让众人惊恐的同时又忍不住开始猜测，难道他就是天元至尊？随后让大家更想不到的是，人影仅仅一个眼神，无形威压瞬间扩散而开，让众人仿佛心跳都要停止一般动弹不得。感受着这股极端恐怖的气势，君逍遥却突然发出邪笑，因为天元至尊也让他想起了自己曾手撕的幽龙至尊。从场面上来看，两者的实力差距也相差得太过巨大。这时只见天元至尊大手一张，恐怖犀利的作用对象直指姬玄本尊。姬玄脑筋飞快旋转，这才后知后觉，天元至尊只攻击他的理由很可能就是因为那枚骨头，也正是因为他，天元至尊才被激活破茧而出。然而天元至尊却没想那么多，手掌突然抢，骨裂声传出，眼看着姬玄就要命丧黄泉，一道金光闪现而出，直接将束缚在姬玄身上的能量链条击破。让姬玄想不到的是，出手相救之人正是君家神子君逍遥。攻击受阻，一丝怒意浮现在脸上的一刹那，天元至尊目标转移，以迅雷之势风声骤起，对着君逍遥的面门就是一拳，骨崩瓦解，瞬间炸裂场面，一度陷入了一阵死寂之中。知道修炼对于一个拥有逆天外挂的天才而言意味着什么？就像小时候的君逍遥看着喜欢吃的蛋糕却没钱买，于是他便为了蛋糕拼命赚钱，直到拥有了可以买下无数个蛋糕的实力。第一次品尝美味让君逍遥欣喜若狂，可久而久之每天都能吃到蛋糕，以至于看到他都想。而修炼对于现在的君逍遥而言甚至比喝水还简单。剧烈的爆炸声响彻在整座秘境，君家序列们想要出手帮忙，却发现这场至尊级别的战斗根本就不是他们可以插手。金色光芒肆意扩散，环绕周身，君逍遥气息全开，目标直指天元至尊，不曾想换来的却是轻蔑一笑。逍遥闪身来到身旁，对着天元至尊就是一拳。反观天元至尊目光汇聚，瞬间发出一记冲拳，一口鲜血狂喷而出，反手直拳再次轰出，命中天元至尊。再到双方对轰间隙，君逍遥已经摸出了天元至尊底细，从权力上来看，他的实力可能只是发挥出了巅峰期的一成，而且还是仅凭肉体战斗。随即一个想法便出现在了君逍遥脑海中，那就是以肉体对战肉体，想来只有这样才能真的找回自己曾经向往的感觉。因为自从小时候获得了神级外挂之后，君逍遥便过上了被外挂操控的生活，这样不仅是对他前世努力修炼的嘲讽，更是让他一度对修炼厌恶，生出了摆烂的态度。直到君逍遥发现了这个世界的人全是疯子，强大的人可以随便杀戮，随后强大的人还会被比他更强大的人肆意凌辱，而只要你足够强大就可以无视一切什么。人们在这样的环境下像极了一群披着人皮的野兽，而一旦想通了这一点，
君逍遥这才明白，系统金手指的意义对于他来说究竟是什么。那便是让他拥有足够的实力来构造新的秩序，重塑文明，让每个小孩都能吃上蛋糕，才是他想要修炼下去的目标。双拳对接，气流瞬间炸开，天元至尊被轰退的同时，君逍遥目光突然聚焦在了天元至尊的身上。 他知道，不论是秘境入口处的石碑，还是刚刚那飘散在漫天星空里的阴魂，又或者是用81道锁链锁住自己的情怀，无论从哪一点来看，天元至尊都是他值得尊敬的人。而英雄就不应该沦落到这样的结局，所以自己必须解救他。所以，当君逍遥再次面对天元至尊一面，一张极度恐怖的脸和一双金色眼，便骤然出现在大家眼前。双骄决战紫禁之巅，金家神子彰显霸气本色。君逍遥迎面一击，正中目标。天元至尊毫无惧色，手中犀利瞬间爆发。 扯出千斤巨石，大力甩出，君逍遥闪躲腾挪的同时，巨石冲击竟意外改变了方向，直奔江胜一而去。见状，君万劫只能硬着头皮闪现到前方，然而即便是他出手，就使出了绝学芭蕾镜，不曾想还是被那巨大的力量震得鬼哭鲜血。用尽全身力气，这才击碎了巨石，化解危机。与此同时，位于战场的正下方，其他的秘境探险者正讨论着如何分配这朵幽冥灵花。这时，伴着大地突然开始震颤，紧接着一道道碎裂声便自头顶传出，下一秒，无数块巨石直接崩裂四散而开。 那极端恐怖的千金巨石让众多探险者没有丝毫犹豫，纷纷都选择祭出大挪移符传送回到了地面。眼看着君逍遥和天元至尊交战根本没有停手的意思，如此下去，别说是至尊秘藏里的宝贝，不用多久，这里的人都会被埋在此处，被天元至尊陪葬。只见姬玄先是咬了咬牙，随即又略显无奈地叹了口气，双手开始环于胸前。紧接着，一道道能量链条便自周身扩散开，伴着一块透明晶体缓慢浮现。江胜一和君万劫也都纷纷瞪大了双眼。 因为他们已经认出了此物正是蕴含生死之力的至宝轮回道经。画面转到战场中央，双方经过再次蓄力，又一次上演了惊天对轰。而随着两人双眼怒睁的同时，姬玄竟然以一己之力接住了两人的攻击，将战场分割而开。眼看着姬玄因为承受攻击七窍流血，一道怒吼声传出，直接让君逍遥愣在了原地。君逍遥，你清醒点，回头看看你们的族人，这里只有你们和天元至尊抗。 你若继续执迷不悟，所有人都会死在这里。话音刚落，天元至尊皱了皱眉，一拳直接轰在了姬玄身上，至尊之力倾泻而出，将姬玄瞬间砸进了地面，只留下了一具不知死活的躯体。可天元至尊还没来得及得意，金光晃过双眸，君逍遥的兵法诀已经将其全身笼罩。经过姬玄的呐喊，他也明悟了起来，意识到了面前和他战斗的根本就不是真正的天元至尊，只是一尊被异域妄念驱使的空狼。紧接着就看天元至尊呈现出震撼表情，元皇道剑赫然出现在了君逍遥背后。 10岁少年火拼百岁至尊，围观长辈本想出手相助，不料却受到天降金雷子。我君家神子玩的就是越级挑战，奉劝各位闲杂人等不要多管闲事，尔等速速滚开，就此刚刚。随着君逍遥身后的元皇道剣缓慢浮现，一股熟悉的味道瞬间充斥了天元至尊整个脑海。只见他单手向前抚摸虚空，紧接着突然将手臂抬起指向天空，下一秒，一柄幽蓝色的元皇道剑竟也出现在了天元至尊身后。随即双方不再犹豫。 刺刀剑红火拼正式开始。与此同时，位于至尊秘藏的入口处，人们还在奋力清理着坍塌的石块。这时，地面开始不断晃动，一道爆炸声传出的同时，里面逃出的人纷纷开始祈祷上天。通过询问，这些秘境幸存者大家这才知道，原来整座天元至尊秘藏的内部已经塌了。听到这里，还没等秘境外守候的各大势力长老出手探查。 就看坍塌之处，光芒浮现。下一秒，数道恐怖冲击波直接射向了天际。紧接着，君逍遥和天元至尊的身影便映入了长老的目光。双方攻击再次对碰，仅仅是过了几秒，两人交手的回合数便已达到了1次。当人们的视线偏移看向一旁时，这才发现深坑里面还有着一些幸存者。但一想到仅仅10岁的君逍遥竟然敢独自面对天元至尊的怒火，各大长老正要准备出手相助，一道惊雷伴着一丝琴声突然响彻天空，落下的瞬间直接将众长老和战场 一分为二，这时其他家族的长老不约而同的都把目光看向了君家长老，大家不用白费力气，出手之人正是逍遥小子的护道人，他在警告我们不要多管闲事。画面转到战场中央，此刻君逍遥全身散发着金色光芒，正加速冲向天元至尊，伴着君逍遥身后数以万计的虚无人影浮现空中，让在场所有认出招式的人都瞬间张大了嘴巴，目瞪口呆。圣体一响，万圣朝拜。 此刻，天元至尊面对如此攻击，已经呆立在了原地，眨眼间，君逍遥的终极一击便刺穿了他的身躯。双方在半空中同时将力了片刻，天元至尊率先回头间，一道道裂痕同时开始浮现在了身上。后生，你到底是何人？黄州君家，君逍遥。听到这里，一股股击碎片开始不断涌入进天元至尊脑海，最终汇聚成了一个像极了君逍遥的故人模样。他在异域黑暗源头孤身一人，独断万古，荒天地。 与散去。大战落幕，落败的天元至尊掏出终极宝藏，看向君逍遥。他从逍遥身上看见了自己的传承，也就代表着他曾经那些与其并肩作战的兄弟们。婴灵全部得到了解放，拿着，这是你应得的。这盒子里面有一半，剩下的一半在下界，上面的玉佩是本尊与道侣的性命。
你若有心，就帮我照顾一下他的家族。话音刚落，只见天元至尊的身躯开始不断碎裂。某一刻，他的双眼却突然怒睁，因为他的前方出现了那道让他记挂千年的身影，那无比熟悉又有些陌生的感觉，让天元至尊忍不住流下了激动的泪水，手掌抬起，用尽最后一丝力气向着女人伸去，却又在最后一刻彻底破裂，消散在了空中。逍遥明白这一切都是天元至尊的想象，但在生命的最后一刻，要是可以如此该多么美好。 前辈，您一路走好。数日后，位于天南城内，君逍遥大战天元至尊的事迹已经传遍了大街小巷，人们都在称赞君家神子的天神表现。可唯独一人却气得咬牙切齿，他就是青龙古国大皇子萧晨。因为他清楚的知道，如果自己不能变强，无法迎娶明月公主，让盘武神朝作为他的靠山，那么他这一辈子就会让人踩在脚下，永世不得翻身。老祖沉吟了片刻，中士叹了口气，表示传给他的青天化龙诀乃是自己在一处古巢穴秘境中获。 但同时，那里也封印着一个祖龙巢的古代怪胎，那家伙身上必定流淌着苍龙一族的至尊之血。如果可以想办法获取，定可以让青天化龙诀大成。但要是因此惊动了那位怪胎，恐怕不仅是你，甚至整个仙域到时候都要遭殃。画面转到仙域江家，江胜一目视前方看似平静的表面，内心却早已波涛汹涌。虽然此次他和君逍遥同行勇闯了至尊秘藏。 但他却清楚的知道，如果没有君逍遥，且不说最后的天元至尊，就算路上遇见的鸡犬小龙女，甚至是那九头狮子，他都没有把握能活着走出来。这时，江家长老突然出现在了身后，表示千万不要因此而到心受损。要知道，不是谁都像君逍遥那般变态，可以和真正的至尊相抗衡，甚至还赢了。这天下想来，目前也只有他君逍遥可以做到。随后看见江胜一面色回暖，又话锋一转，表示洛离和君家小子的婚事你要再上一些心，你也看到了，如此天才江家和他交好肯定是百利而无一害的。可只有江胜一清楚的知道。 他那妹妹江洛离和君逍遥简直就是一对冤家，而他能做的就是尽量让两人见面不打架就算烧高香了。女是姬世灵，沐浴在阳光下疗伤的那个少年，正是从至尊秘藏回来的姬家小圣人姬玄。这时，一道慵懒的声音突然自头顶传出，目光直射在姬玄的圣人手骨上。姬小玄，你的手怎么了？突如其来的声音着实吓了姬玄一跳，但更震惊的是，以他的实力，竟然对女孩的到来毫无察觉。姬青一来到姬玄身边，查看了她的伤势，轻声询问为何如此。 随后听完姬玄的回忆，这才若有所思的摸了摸下巴。君逍遥竟然以神桥境的实力击败了至尊强者，还真是让人匪夷所思啊！反观姬玄，显然也是被君逍遥的实力所征服。但姬青一却又当着他的面表示有机会一定要去拜会一下君家神子，毕竟是人家救了你嘛。画面转到黄州天地宫内，君逍遥深吸了一口气，紧接着双眼瞬间泛起光芒，双手合十祈祷着开箱的那一刻会给他一个惊喜。然而不出意外的，果然发生了意外。打开宝箱的一刹那，他便直接愣在了原地。不久后，位于君家的演武场上。 君家第十序列军仗剑，第五序列军万劫，第七序列军雪皇，让大家更为惊讶的是，就连神子身边的红人君玲珑也出现在了演武场上。这些平时都很难见到的大人物，不免让大家开始胡乱猜测起来，应该没啥情况吧？毕竟是我把他们叫过来的，仅此而已。话音刚落，人们这才认出说话之人正是神子君逍遥。走近几人，逍遥一边夸着大家来的都挺准时。 一边看向了一脸疑惑的众人，表示不要紧张，叫你们来是有好事发生。说完便扔给了几人，一人一个锦囊，打开一看，里面竟然是远古龙骨。然而感恩的话都到了嘴边，却又被君逍遥摆手噎了回去。一人一句龙骨，你们炼化它需要多长时间？听到问话，大家都不敢率先发言，唯独愣种君万劫如实回答了问题：少则三月，多则数年。这时，只见逍遥突然竖起了一指。 我只给你们一年时间炼化龙骨，突破至归一境，然后回到这里。到那时，如果接不住我一拳的话，可就要挨揍了。听到这里，一阵冷风突然吹向了几人的天灵盖，紧接着大家都选择赶紧转身离开，回去早早炼化龙骨。唯独君玲珑看出了什么面向君逍遥，公子，你开宝箱是不是开出了什么好东西了？否则你怎么会把这些珍贵的龙骨都拿出来送人？哎呦喂，还是小林子你懂我呀！开出来的宝贝暂时需要保密，到时候你们自然就会知道了。这时话锋一转，君逍遥又询问了玲珑，君家仓库里是否有仙元存放？有是有。 但据我所知，即便是君家，因为仙元稀缺，也没有多少库存了。但想来过了今天就会彻底没有了吧？这老头闭关不修炼，算了三十年卦，今天终于卦象出城。老祖自信宣言自己已经窥探到未来一景，速将此预言告知所有祖龙巢族人，那便是双龙出世，祖龙当心。另外一边，位于朱雀古国内，育儿公主听说消息后，差点笑掉了大牙。殊不知这祖龙巢才刚在天元至尊秘藏折了一位天才龙女，如今又夸下如此海口，还真是哗众取宠。 话音刚落，只见他手中朱雀就骤然升起，迸发出的一刹那，所到之处摧枯拉朽，直到将镜头的巨石击穿，这才消失殆尽。身旁丫鬟见到攻击落幕，兴奋的大叫出声：“恭喜殿下，您的修为终于突破到归一境，可拜玉儿心里却清楚的很，想来要不是逍遥公子赠送给他的铜器，全凭自己短时间内肯定无法突破境界。”这时，丫鬟看到公主疑惑的眼神后，立刻鼓起手。 表示前线来报，青龙古国已经和白虎玄武两大古国宣战，由于四象古国几百年的平衡突然被打断，玉儿公主难免开始怀疑起了青龙古国背后可能有黑手。而事实果然如她所料，据前线报道，青龙古国的队伍里确实有一些不知来路的神秘高手，一旦两大古国被灭，朱雀国定然也不会善终。
父亲闭关，他更不能再次关头，优柔寡断。想到这里，拜玉儿直接命令丫鬟立刻召集几位将军，参议与白虎玄武两国联手对抗青龙古国事宜。待到丫鬟退下前去宣旨，为了保险起见，他犹豫了片刻，终究还是拿出了一支御剑，准备尝试一下。成功与否就看天意吧。画面转到天地宫内，此刻君玲珑的脑袋明显要比平时大了一整圈，因为神子即将闭关，心生烦躁，已经和他唠叨一上午。 其中的重点就是希望他闭关之前，玲珑可以为他做出一些美食出来安慰自己。可君逍遥嘴里的那些菜品，君玲珑压根听都没听过。而看到神子那极度期盼又可怜的表情后，君玲珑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了逍遥的请求。但让君逍遥万万没想到，玲珑大姐竟然直接就地取材，当着他的面开始烹饪试菜。虽然过程有一些曲折，但菜品终究是没辜负期望做了出来。这时，就在君玲珑拿着菜品准备给神子品尝时，拜月儿的传音突然响起，让他脚下一滑。 加瑶全部打翻在了地上，这才听清。帮帮我！玲珑一梦，青龙古国发疯的到处发动战争，我知道了。我说你这个衰神，偏偏要这个时候来语音吗？经叱咤风云的白虎皇朝，如今却被敌对势力轻易破门而入。即使这里齐聚了三国元首，听到前方逐渐逼近的脚步声，甚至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原因正是青龙王身后的这批拥有恐怖实力的黑衣人，此刻青龙国主的笑声仿佛刀子一般直插人心。但同为圣人境界的白虎国主和玄武国主却只能选择忍气吞声，因为青龙国主背后的那些黑衣人，在交战的几天里所展现出的实力让他们都心生畏惧，敢怒不敢言，在两人身上被展现的淋漓尽致。所以在听到青龙国主的虚假寒暄后，白虎国主直接打断了他的话。 要他有什么要求，尽管提，不用在这里虚情假意。然而青龙国主口中的公子却让两人一脸问号懵了圈。没错，我们公子吩咐，只要诸位愿意举国臣服，并交出你们手中的罗盘碎片，就可给你们一条生路。然而此话一出，还没等他们愤怒，一道怒吼声突然响起：“朱雀之子生于烈火，死于飞燕。”我绝不会坐而等走狗的奴婢。朱雀国大将军赤日出手，就是杀招直奔青龙国主而去。这时，只见对面为首的黑衣人微微一笑，以血雷之势一拳瞬间轰出，精准命中目标之后，根本没给赤日反应的机会。 力量汇聚在一处，下一秒直接生生将赤日人手分离撕成了碎片。眼看着惨案就发生在眼前，白虎玄武两国主这下也没了刚刚的气势，变得萎靡起来。怎么样，老兄弟们，你们也要和他一样死于飞燕，还是选择另一条路呢？他喵的青龙古国简直气焰太盛，朱雀公主听到消息后气得一拳砸碎了桌子。但同时，他也很清楚自己再怎么发火都无济于事。当务之急是必须尽快搞清楚青龙古国背后的势力到底是哪里。这时，他受伤的手突然被托起，这点小伤不用处理。 一会他自己就痊愈了吧。玲珑，你怎么在这里？你在惊讶什么？不是你叫我来的吗？话音刚落，就看拜月儿兴奋的直接抱住了君玲珑，紧接着忍不住又向他后面看了。随即两人回头间，君仗剑的身影便出现在了视野中。听说君仗剑乃是追随神子的君家序列，拜月儿双眼都开始泛起了光芒，因为他清楚的知道在这里看到了仗剑公子。就代表神子肯定已经决定帮助朱雀国渡过难关了。画面转到青龙古国中央大殿上，一阵歌舞升平过后，青龙国主恭敬的呈上了礼。 只见纱帘后的身影笑了笑，手中犀利突然暴增，下一秒两块罗盘碎片便飞到了他的面前。很好，国主你果然没让本侯爷失望。接下来就剩下朱雀古国那一块了，这个国家的王却甘心给一个孩子当了走狗。听说朱雀古国背后有君家神子的庇佑，自称是侯爷的孩子，更是语出惊人，扬言如果君逍遥赶坏他的好事，到时候也不介意让君家断后。现在最重要的是立刻集结军队，尽快将朱雀古国攻占并顺利夺回最后一块罗盘残片。 还有，听说朱雀古国的皇女天赋异禀，颇有姿色，那就将她也顺路和碎片一同带回来，让本侯爷也尝尝公主的滋味。几天后，位于朱雀古国最后的屏障南明关下，此时的关外早已一片狼藉。朱雀国公主殿下拜月儿全副武装面向前方，面对君玲珑的关切询问，皇女也要亲自上战场吗？答案是肯定的，因为朱雀国王正在闭关，他只能肩负起重担并吩咐一旦开打君玲珑就可以先行撤退。 此刻，君玲珑还想做出最后的挽救，要让拜月儿跟随他回君家，等神子出关再来报仇。没想到换来的却是拜月儿的轻轻一笑：“我是皇女城破吉国破，谁都可以走，唯独我不能走。朱雀之子生于烈火，也当死于飞燕。我已命人将城中的老弱病残安置到了统一地点，只盼将来神子如果可以伸出援手，将他们妥善安置，就万分感谢了。”眼看着拜月儿视死如归的态度。 君玲珑也不好再继续劝说，能做到的只是在临别之前，愿他可以活下去，这样将来两人便还有再见面的机会。看着闺蜜要去赴死，他却没有任何办法来阻止。此刻，君玲珑的心仿佛被针刺一般，却又无能为力。数日后，南明关的城墙上，看到兵临城下的熟悉旗帜，让拜月儿内心忍不住发起震惊。因为那整齐划一、气势磅礴的军队，正是朱雀国昔日的盟友玄武国的玄甲军。他们的出现只能证明一点，那就是玄武古国的国王怕是已经凶多吉少了。 朱雀古国的将士们听着，我乃玄武国大将军玄逸特来给你们一个建议：缴械投降便可避免无辜杀戮。可拜玉儿的回复。
却让玄毅的内心极震动，又悲哀。要战便战，我朱雀国的将士们宁可战死沙场，也不会做敌人的走狗。生于烈火，死于飞燕，神火不灭朱雀不亡。这时，一道传音突然传进了他的耳中，命令玄毅不要再犹豫，否则就会立即将玄武国主斩杀。因此，玄毅只能咬了咬牙，举剑大声开始发号施令。伴着拜月儿的小手同时举起，一场维新又不得不发起的战争就此打响。是一座普通的宫殿。 却因为一场爆炸，即将闻名于世，原因不是别的，正是因为这个闭关两个月，出关就要惹出大动静的十二岁小孩。九天仙玉，君家神子君逍遥，一道雷音闪过，君万杰来到天地宫门前，单膝跪地，和一同前来的君雪皇一起恭贺神子出关。看了半天没看到君玲珑的身影，一番询问，这才知晓青龙古国和朱雀古国之事，一股恐怖的威压突然降临。君万杰内心震颤的同时，忍不住发出感叹：难道神子又突破境界了？ 然而还没容得他多想，只见君逍遥双手合十剑，一块虎符令牌便出现在了手中，将其一分为二后，分别交给了两人，命令他们拿着虎符立刻调集风灵火山四位对各一万人，开拔去四象古国。我倒要看看是谁那么大胆子，敢动我君逍遥的人。时间线来到傍晚时分，看着手中那块陌生而又沉重的君家虎符，即便两人身为君家序列，也是第一次接触到家族里的亲君。在年轻一辈里，恐怕也只有神子才可以直接调动家族军队。要知道，四位对分为风影卫、御灵卫。 我其位和山神卫，其中就算是最弱的战士都有涅槃境的实力。通天境以及神火境的强者更是数不胜数。而最让人想不到的是，君逍遥竟然就这么轻易的把这些高手的指挥权交给他。这时，听着君万杰叙述君雪皇突然发起反问，让他说说看自己眼里的神子到底是个怎样的人。他很奇怪，我是指他的思考方式，而且他的行为逻辑就不像是九天仙域的人。他没有仙域之人身上那种与生俱来的傲慢，比起修士，他更像是下界的凡人。说完，君万杰突然想到了什么，看向君雪皇。 而君雪皇却没有理会他的目光，只是看向前方的同时微微笑出了声。画面来到君家后殿，位于爷爷的寝宫内，看到爷爷正在明晰打坐，君逍遥蹑手蹑脚的来到身前，竟然直接给族长爷爷带了个蝴蝶结。不出意外的，果然挨了顿爱心小拳拳。然而听说君逍遥调动了君家卫队，爷爷竟然鼓励他放手去做，随即又转头看向逍遥：“你来找我到底是为了什么？不用装可怜，你什么德行我还不知道，无事不登三宝殿的主。” 可就在爷孙俩嬉戏打闹时，爷爷就已经看出了逍遥身上的不同之处，有些甚至连他一时间也看不出端倪。然而还没等爷爷仔细查看，君逍遥便又给他来了个意外震惊。在逍遥拿出一枚古老牌子询问爷爷此为何物时，吓得爷爷差点喊出了声。听闻此物乃是逍遥在天元至尊秘藏内所国，爷爷这才后知后觉，想着此物难道是天元至尊从异域带回来的？想到这里，爷爷突然正经起来，看向逍遥询问他：“你可听说过仙域七大不可思议都是什么呢？” 青铜残片竟然牵扯出了荒天仙域七大不可思议，开往黄泉的星空鬼船，手持袖剑的断手剑客，以及埋葬无数至尊强者的青铜仙殿。而君逍遥手中的青铜残片正是青铜仙殿里的产物。看到若有所思的君逍遥，爷爷紧忙提醒他不要动青铜仙殿的心思，因为以君逍遥的天赋实力，大可不必去那里冒险，只需岁月的积累，乘胜做足，只是时间的问题。看着爷爷前所未有的严肃态度，君逍遥本想向爷爷保证自己不会去以身犯险。 可就在这时，久违的系统提示音突然响起：“恭喜宿主新的签到地点已刷新，请在青铜仙殿进行签到。”惊不惊喜？意不意外？敢不敢动？这尴尬一幕不禁让君逍遥瞬间黑了脸。哥喵的，狗日的系统，你还真是会挑时候！画面转到朱雀古国战场，经过了几天几夜的凄惨战斗，朱雀古国军队除了几位将军以外，几乎已经所剩无几。而让他们更加绝望的是。 青龙古国竟然还在不断向这里增援，就在大家都认为朱雀古国即将灭亡之际，位于战场中央的一道倩影突然发出呐喊，紧接着就看他眉心处印记开始散发无穷火焰，被火焰烧过的朱雀古国将士竟然又死而复生，重新站起身，投入了战斗中。朱雀神火不死不灭，但青龙国主很快便找到了解决办法，目光所至正是朱雀古国公主殿下拜玉儿。相信只要控制住神火的源头，危机自会迎刃而解。另外一边，在青龙古国的皇都里。 成功潜伏进来的军仗剑突然站在了原地，因为他看见了面前的捷径。如此一来，里面定然就是幕后黑手的居住之所。然而，就在军仗剑决定进去一探究竟时，他才刚一触摸到结界里面的人，便已发现了他的踪迹。听着黑衣人的描述，那位自称是侯爷的孩童根本没有在意，一个蝗虫而已出去解决掉就可以了。此刻宫殿之外，眼看着目标就在眼前。 军仗剑用力间速度几乎发挥到了极致，眼神在某一时刻突然怒睁，迅速向旁边挪了一个身位，这才躲过了攻击。而能让他勉强接住攻击的，恐怕对方实力已经达到了通天境或者是神火境。然而此刻更为震惊的还属于黑衣人本尊，因为根据他的判断，军仗剑应该只有归一境的实力，但却能在躲避攻击的同时还把他给杀了。挺厉害呀，小子！说吧，你到底是谁？别着急，我马上就来了。一个理应受万人敬仰的强者，如今却被一个孩童当面嘲讽，不仅硬扛了他的权力一击。
而且还挡住了他赖以生存的绝学招式，鲜血迸发而出，军仗剑竟不怒反笑。浩阳指，你是盘武神朝的人，身份被当面揭穿。黑衣人震惊的同时忍不住发起询问，你小子到底是谁？此话一出，顿时惹得军仗剑大笑出声，连自己惹的是谁都不知道也敢随便出手。朱雀古国乃我君家逍遥公子麾下，盘武神朝是要与我君家为敌吗？当黑衣人听到君家两个字后，他已经动了，急速闪身到军仗剑身后，出手就是杀招，一击刺穿胸膛，这才松了口气。因为这里的消息他是不可能允许军仗剑带回去的，可就当军仗剑受到致命伤害应声倒地，黑衣人的双眼突然怒睁，只见军仗剑嘴角略微上扬，紧接着他的躯体便化作了万千碎片，消散在了空中。直到此刻，黑衣人才意识到被他击杀的人仅仅是分身，根本来不及多想，紧忙瞬移离开，要把此事尽快告知侯爷才好。而当黑衣人离开不久后，军仗剑本体再次出现在了原地，盘武神朝遮遮掩掩的行迹让他也对此很困惑。而在进入皇城时，军仗剑便凝聚出了七具分身，在皇城里随意乱窜。其中一具在刚进入结界时便发现了两股极其强大的力量冲天而起，简直就像是故意释放气息给大家看的。想到这里，军仗剑决定不再犹豫，直接朝着气息释放所在地疾驰而去。画面转到朱雀古国战场中央，伴随着虚无中一只手骤然紧握，一股强大的气流瞬间爆发，将拜玉儿囚禁于空中，让他彻底失去了行动的能力。目标看向施展攻击的人影，拜玉儿咬了咬牙，身体便开始散发无穷烈焰。然而这一切在青龙国主眼里也仅仅属于垂死挣扎。小丫头还挺烫手，要不是侯爷点名要你去当侍妾，我真想立刻杀了你。眼看着皇女殿下蒙羞，朱雀古国所剩无几的将士们还想群起而攻之，奈何实力差距过于巨大，青龙国主只是一个眼神威压，便将众人一击抹杀。随后又笑了笑，看向拜玉儿，表示如今你已经被我囚禁，你口中的神火不灭朱雀不亡此刻也该是时候结束了吧。这时就在拜玉儿准备以身殉国之际，一股强大的威压瞬间降临，那无比熟悉的气息让青龙国主也为之一愣。反观拜玉儿却露出了惊喜的表情，因为从烈焰中出关的身影不是别人，正是他的父亲朱雀古国皇帝帝行。一道三影急速闪过，军仗剑根据查看散发出的气息来源精准落地，判断出地下似有另一空间。手掌摸地的一刹那，一道道侦测气流迅速散开，伴着气流受阻，军仗剑的双眼瞬间睁开，下一秒直接拿出佩剑，蓄力一击，目标直指地下深处。伴随着无数碎石崩裂开，军仗剑没有丝毫犹豫，直接奔着地下深处跳下去。然而当他刚一落地，烟雾缓慢消散间，只见他突然双眼怒睁，一脸不可思议，因为视野的尽头，一根巨柱上竟然绑着一个圣人。而就在两人相互对视的一刹那，那人身上散发出的圣人威压便足以让军仗剑动弹不得。这时伴着一道怒喝声传出，威压消散，军仗剑这才看到另一边竟然还绑着一个圣人。晚辈军仗剑，敢问两位前辈尊姓大名？听闻来人姓军，顿时吓了圣人一跳，紧忙询问，你可认得君家神子君逍遥？此刻相比于他，同样被绑着的另一个却显得格外冷静，先是和军仗剑解释说，他们两个乃是玄武和白虎的国主，因为技不如人，所以才被囚禁在此，国家也落入了他人之手。听闻朱雀古国早就被君家神子收入麾下，敢问君家神子可有意插手此事？这时听到军仗剑肯定得答复后，两位国主大笑出声的同时，又急忙让军仗剑将一个消息尽快传出去，那便是盘武神朝为了收服四象古国，他们可是出动了整整四位圣人高手。画面转到朱雀古国战场中央，被一击轰退的青龙国主面露震惊，看向前方，老朱雀你还活着呀？让他说出此话的人正是刚刚修炼出关朱雀国国主。可青龙国主也明白，朱雀国主虽然成功突破到了圣人境，但根基还尚未稳定，一定要趁他病要他命，所以也没再废话，出手就是杀招。而在两人对轰的同时，拜玉儿再次利用了朱雀神火降临之术，凡是被神火烧过的尸体又再次站了起来，重新投入战斗中。可让他们绝望的是，被盘武神朝控制的其他两国军队增援已经抵达了战场，对朱雀国形成了包围之势，以至于青龙国主大笑出声，劝诫朱雀国主还是早点投降。而就在朱雀国主决定拼死一搏时，一道黑色身影突然闪现到了他身后，发出雷霆致命一击，鲜血瞬间遍布了整片天空。圣人对碰总不如斯，一旦场面出现了一边倒的趋势，原因只有一个，那便是由双方的圣人数量来决定，以一敌二，让朱雀国主苦不堪言。面对敌方的持续攻击，他也只能咬牙坚持抵抗，利用间隙来回复战力。这时一股危机感突然传来，在朱雀国主反应过来时已经晚了，根本顾不上肩膀传来的刺痛，因为他发现了对战敌方竟然又多出了一个圣人。紧接着伴随青龙国主邪笑出声，又是一个圣人缓慢浮现于虚空。朱雀国主这才绝望地明白了自己的处境，他即将要面对的是加上青龙国主一共五位圣人境强者的攻击。青龙国主此刻还在劝着朱雀国王趁早放弃抵抗投降归顺，但从朱雀国王身体上浮现的能量波动，青龙国主也明白多说无益，眼神凝聚间，身旁的四位圣人强者一同出手，四股能量波汇聚成一道恐怖链条，目标直指朱雀国主而去。然而就在他准备燃烧寿元拼死一搏之际，发现致命攻击已经被人挡住，拜玉儿用自己的生命为代价，加护神火替其父皇治愈好了身体之余，他自己也咽下了最后一口气，栽倒在了地上，望着亲生女儿替父挡剑惨死于面前，
朱雀国王周深开始爆发恐怖威压的同时，另外一边的青龙国主还在指责四位圣人境强者，埋怨他们失误击杀了拜月儿，因为那可是侯爷指名道姓要的女儿，但所幸人死了还可以做成人偶重复利用。这时一股危机感骤然乍现，紧接着就看他面部突然遭受重击，被人一脚踹得倒飞而出，而发出攻击的正是被营救出的白虎国主。玄武国主落于朱雀国主身前，本想出言关心的他看到眼前的一幕终是没张开嘴，这时伴着一颗不死药出现在面前，军帐剑以命令的方式喊着朱雀国王，让他立刻为拜月儿吃下去。做完一切之后，大家这才把目光转移到了被包围的青龙国主身上。四道风声急速掠过，让白虎国主等人眉头紧皱间，逗得青龙国主直接笑出了声。面对五个圣人，你们凭什么觉得会有胜算？